乾隆大陆自古人人尚武，武学强者不仅受他人敬重，权力、地位、金钱也可尽收。为规范修武，上古武学至圣将武道划分9重，前3重为炼力境，通过吸收天地间的元力来打熬身体，强化气血体魄。每重之间都有着500斤力量的差距。4重到6重成为炼气境，武者体内开始产生元力，能够外放幻化，实力大增。每一重之间则是有着1000斤力量的差距。7重到9重为炼神境，武者的五感60变得极为敏锐，能够透晓几百米范围的危险。每重之间有着2000斤力量的差距。时至今日，名家辈出，各族宗门传道习武，代代不绝。其中，大陆上的墨玉城叶家虽未衰败，但也称不上城内各家之首。而我叶晨，只是一个来自叶家的武道2重天武者，即使天赋较差，在这残酷的世界，也必须不停精进才行。努力奋斗。哥，今天和叶玉虎的擂台决斗，你就别去了吧。我今天感觉寒气退了很多，说不定过几天我的寒病也就好了。那翠园草就给他吧。瑶儿，你就这么不信任老哥我吗？那叶玉虎虽是武道3重天的实力，但我和他也没差太多嘛。那你说咱们来自叶家旁系，在宗族内既没有利钱，也没有靠山，万一他们日后报复过来，咱们可……翠园草虽是1品灵材，到灵材堂变卖也才200两银子，对于他们这点钱才算什么？这都要抢，已经是欺负到咱们头上了。我害怕他日后报复，而且这草是我半个月前亲手所摘，凭什么让给他？他娘的！小爷想买你的草药是给你面子，你别给脸不要脸啊！你这分家支系的杂种狗，看见叶青柔小姐脚受伤了还敢拒绝，活腻吧！还不给青柔小姐道歉！我呸！这翠园草是我好不容易才找到的治疗我妹妹寒疾的救命草，她叶青柔那点擦伤，根本不用药就能好。你家妹妹能和青柔小姐比啊？翠园草我拿走了，赏你10两银子，自己去药店买药吧。可恶！为瑶儿在这后山安全地带采药，几年来才碰上这么一株，绝对不能错过。只好这样了，有那个应该能赶上吧。叶玉虎，我要向你发起宗族擂台挑战，就抵上这株翠园草。半个月后，不论生死，咱们擂台见。哈，小子，你必死！我必须赢。翠园草能散寒补阳，功效可是普通草药的几10倍。就算不能根治，也能让瑶儿的寒气大退，暂时恢复正常人的生活。来，把被子盖好，别着凉了。哥，我总是在想，如果不是我的天生寒病，你也不用每天为我采药，耽误了修炼的进度，被人家如此看不起。哥，我感觉对不起你太多了。
瑶儿，你哭什么呀？我可没觉得你欠我什么。你是我唯一的亲人，如果我不能帮你扛起这片天，那我还怎么能称得上是一个男子汉呢？而且我发起挑战后的这半个月可没闲着，不停在后山修炼呢。好了，时间差不多了，你就安心在家，等着我凯旋而归吧。哎，叶老五，今天这是什么局啊？这阵仗得有300-400人来看了。嘿，分家弟子叶晨挑战宗族弟子叶玉虎，2重天挑战3重天，这乐子可少见。而且他叶晨区区一个旁门杂戏，敢来宗族内找事，叶玉虎不得把他活活打死？哼，瞧好吧你！这谁是叶晨，敢来本家挑战？哼，瞧好吧你！这谁是叶晨，敢来本家挑战？大小姐，您慢点，小心，这里人多。大小姐，这件事因咱们而起，咱们要不要去制止一下？制止？我们拿了他一株破草，又不是白拿，给了他几两银子，他居然还反过来找我们麻烦。哼，能落到这副局面，完全是他自己的过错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但他俩实力悬殊，会不会闹出人命啊？哼，真元世界以武为尊，一个分家来的土包子，死了就死了，难道还会有人在意？快看，虎哥上台了！干死他，虎哥！虎哥牛逼！哼，轻柔小姐也在台下。这就是那个叶晨，找死的来喽！哼，叶晨，你今天赶来着实出乎了我的意料，我要把你打成废人，让你知道知道，惹恼我叶玉虎是什么下场。要知道，我在3重天初期就能徒手单挑4个2重。废话真多，要打就快打，别唧唧歪歪。呀！受死吧！哼，这个小垃圾根本就没反应过来我的出拳速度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叶晨你……叶晨居然挡下了虎哥的拳头！这该不会是虎哥故意放水了吧？这怎么可能？我这一拳起码有1600斤，他一个5到2重天。哼，臭小子，让你一招。刚才老子一时粗心大意，马步没有扎稳。能行，那个的力量真的能行。又被他弹开了。这他娘的是5到2重天！嗯，没想到这叶晨深藏不露的，难道他之前一直都有所隐瞒？后撤！可恶！可恶！可恶啊！这招是独蟒13式。黄阶武学独蟒13式，那不是只有他是5到4重天的家族弟子才能够练习的吗？叶玉虎的哥哥叶玉龙已经是5到4重天，再加上他父亲最近刚升任了家族长老，堂堂长老之子，所获的资源可不是咱们这些外门弟子能相提并论的。死吧！
虎哥！发动全身气血挡下夜玉虎的攻击，而夜玉虎又承受不住四重天武技被挡下后反噬。他果然有所隐藏，才敢挑战夜玉虎。虽然现在力量上只相当于3重天，但未来要是让他这个分家来的土包子升入家族内门弟子，那他对我们宗族绝对是个威胁。这些药草是……刚才有位姑娘说很欣赏你的能力，留下这几株阳元草便走了。姑娘，身影都没有，想必是宗族内谁家的大小姐吧？出手这么阔绰，那就恭敬不如从命了，起码值300-400两银子呢。叶小哥，请等一下。叶轻柔，叶轻柔，你要干什么？说来惭愧，小女子有个不情之请。听说这阳元草服用后，抵得上2个月的苦修。不行，不能再让她得到这阳元草来提升修为了。所以，多半用来突破5到4重天。你现在只是5到2重天，似乎还用不太上。今日小女子在4重天中期遇上了一些瓶颈，我愿意用200两纹银跟你换这些阳元草。你，哼，别逗了，这些草在灵才堂可不止这个价。别以为长得一副好皮囊，别人就要围着你转，你只关注自己的利益，利用起他人来一点都不心慈手软。今天的夜玉虎就是个活生生的例子。像你这样的女人，倒贴给我，我也不会正看一眼，还指望我给你便宜？可恶，叶晨，记住你了。老哥怎么还没回来？不会在对决中被……老哥他毫发无伤的回来了。瑶儿，我知道了，老哥他看来没去决斗场，害得我白担心了。再怎么说，他和叶玉虎也差了几百斤的力量，为了我这个家人，他也不能去冒死一试嘛。绝对不能戳破他没去决斗，这样他会很没面子的。哥，你回来啦？今天也去后山采药了吗？我今天身体状况比较好，可能前些天的药还是有作用了。来，瑶儿，给你看个好东西。什么？老哥不光没去决斗，还去当小偷了！完了，怎么办呀？一会儿衙役就要来了！什么呀？你在说什么？你个小丫头，你在瞎想什么呢？你跟我是那种人吗？这可是我在决斗场上从叶玉虎那儿赢回来的。哥，你真的打败了叶玉虎？那是自然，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他叶玉虎虽是5到3重天，但我们之间也只差了500-600斤的力气。这个月我不停的锻炼，也没那么难赶上。这几年都没注意，瑶儿也长大成女孩子了，下次上药还是让她自己来吧。这种感觉，哥，我感觉寒气好像正在退去。你看，我竟然开始流汗了。这些药居然真的很有效。那还用说，这么贵的药肯定比我之前采的那些管用多了。你先别乱跑，快盖上被子休息，别耽误了后续药效的发挥。谢谢啦，哥。
你做什么？好恶心啊，都是口水。好了，我要去房后修炼了。记住啊，这2个10天别乱跑，药效要充分利用啊。唉，今天能击败叶玉虎，也是因为他太过自信了。如果他能将毒蟒13式练到家，我恐怕也会有一场苦战。而且，若不是那日砸向我的奇光所带来的那片空间，我也不可能敢应战叶玉虎。让我进去那片空间确认一下。哦，还是这些漂浮的图腾。而这蛮牛图腾，自从那天将它激活后，我在修炼的过程中血力量便增强得很快。我现在虽然是5到2重天，但其实全身的力量已经达到了2000斤，单算力气已经能比肩3重天中期了。而且我借助它修炼了1个多月，差不多将它激活到了9成。如果能完全激活，不知道会如何。试试吧，集中精神，注入元力。成了！为什么在精神世界还能造雷劈啊？好疼！这是武学秘籍！武学秘籍！牛魔奔山诀！没想到将那图腾激活后，居然直接送了一本武学秘籍，真是天助我也呀！若是有了武学秘籍，再利用图腾快速修炼体魄，用不了多久便能达到5到4重天。这样，即使之后叶玉虎的大哥叶玉龙来报复，也完全不必担忧了。这难道是元气？这也是激活图腾后的效果吗？普通人只有突破5到4重天后，才能炼化天地之间的元气。若是能够将它加以控制，外放幻化，一定能够实力大增。来，起势！果然是我想多了，没有达到4重天，还是控制不了元气的。就算修炼得再快，也无法违背武学规律啊。时间还早。这蛮牛图腾自主散发出的元气源源不绝，精纯无比，像是有无穷无尽的原石在滋润着身体一样。这本武学秘籍晚些再仔细学习也不迟。事不宜迟，利用这精纯元气，修炼成果必将翻倍。突破了！我终于突破5到3重天了。之前为了应战叶玉虎，我只将上半身的力量修炼到了3重天，今天总算将身体承受和腿部的力量追了上来，全身的气血力量都达到了2000斤。我现在已经成为全面超越叶玉虎的5到3重天中期武者了。真是造化弄人啊！没想到天赋不如人的我，几年来的差距这么轻松就追了上来。这速度，利用元气辅助，仅仅1个下午就有如此突破。再配上那本武学，怕是不出1个月便能对阵4重天的武者了。到时候，就算叶玉龙来报复，也不在话下。原来如此，这牛魔搬山诀是一部炼体武典，分为蛮牛拳和废血术2大部分。蛮牛拳模仿蛮牛战斗姿态，凝聚增强修炼者体内的气血，以气势压迫敌人，犹如蛮牛冲锋，爆发力极为恐怖。而废血术则是练的吐纳之术，通过吸收灵材药效，搬运人体气血，增强修炼者的身体素质。修炼到极致，就可以达到完美体质。一般的法诀要么是增强力量，要么是强化体魄，功效极为单一。要想完全锤炼体质，
往往需要修炼多种法诀，极为浪费时间。而蛮牛拳和废血术两者相互配合，威力剧增，效用也是成倍的提高。一者主外，一者主内，可以说是绝配中的绝配，武学中珍宝中的珍宝啊！哥，你咋还没睡觉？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这样的珍宝，知道的人越少才最安全。反正里面的内容都记在脑子里了，也不怕忘记。按照牛魔搬山诀，每次修炼都要配合众多的炼体灵材，才能发挥最大的功效。看来是时候跑一趟灵材堂了。之前迎来的那些灵材，都用来给瑶儿治疗寒病了，后山也采不到什么珍贵的灵材。瑶儿已经睡了呀。大山鱼。这么看来，寒病的症状已经大大减轻了，但这些灵药的抑制效果，最多坚持几个月，在找到根治的方法之前，都持续需要很多灵材。为了瑶儿和继续修炼，就算是赊账，也必须去一趟灵材堂啊。分家每月补贴本就不多，这几年在瑶儿的病上也投了不少钱，几乎没有闲钱来买药材了。还好宗族规定，弟子能赊账购药，但若未在规定时间内还清，将会被家法处置，降为奴仆。若是平时，我可不敢冒这么大的风险，但现在情况可不同了，我终于突破了3重天初期，又有了牛魔搬山诀的帮助，我的实力肯定会迎来一个飙升时期，到时候要还清欠款，肯定能轻松不少。哎，叶晨，啊，哎呦，这么巧啊，在这儿碰到你了。哎，正好有事儿跟你说。叶侯虽是儿时好友，但他当年从分家调往宗族之后，我们就没再联系过。听说他平日油嘴滑舌，很快就攀上了家族外门排名前10的天才弟子叶天风，因此在短时间内修为大进，现在也已经踏入5到3重天的层次了。因此在短时间内修为大进，现在也已经踏入5到3重天的层次了。曾经几次在街上相遇，他也从未和我打过招呼。今天这是怎么了？兄弟，许久不见，真是快认不出你了。哎，听说你前几日打败了叶玉虎，没想到你小子也突破了5到3重天了呀。不过兄弟，我劝你一句，不要太过争强好胜。毕竟我们这些分家之人，一辈子也赶不上那些宗族天才。他们不光拥有着庞大的修炼武学资源，秘籍、丹药、灵材、知识应有尽有，而且背靠复杂的家族关系网，权力不是咱们普通人能比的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叶晨呢？叶晨，你昨天击败了叶玉虎，又惹恼了叶轻柔，他们2人已经开始找机会报复你了。以他们2人在外门的势力，肯定会往死里教训你，被所有人孤立，可以说是独木难支，随时都有危险。不过兄弟我这倒是有一个出路。前些日啊，我和天风大哥去叶家后山游玩，偶遇了一个很是漂亮的小娘子，叶天风大哥很是中意。我一看，那不是你妹妹叶瑶吗？所以你若是能把她许配给叶天风，大哥肯定会在叶家庇护你们，不但能保你在外门待得舒爽，还可以帮忙治疗叶瑶的寒病。你说这是不是很划算？你再说一遍。你干什么？这种能攀权富贵的机会，可不是每个人都有的。也好，你和他废什么话？能看上你妹妹，是你8辈子修来的福气，别在这不知好歹。对不起，没兴趣。我叶晨有手有脚，从不屈服依附于别人，更不会沦落到卖媚求荣。我劝你们还是死了这条心，别打我妹妹的主意，否则就别怪我不念同门之情了。
不过是练功几年才5到3重的杂种，给脸不要脸的废物。正如你所说，我叶晨这几年确实是个废物，但你虽说是外门前10的天才弟子，好色淫乱，为人粗暴，可谓是人人皆知。一言不合便是拳脚相向，哪怕对方是一名娇弱女子，那你算个什么东西？禽兽？哼，还是禽兽不如啊！小子，你找死吗？峰哥啊，别！有人！叶晨，你个混蛋，居然敢骂峰哥是禽兽不如！你不想活了？牙尖嘴利的小子，1个月后就是家族舞会开启的日子，我会亲手把你打成残废。到时候，就算我抢走你妹妹，你又能怎样？我要当着你的面，慢慢折磨蹂躏她，让你亲眼看着她彻底臣服于我。5到4重天和3重天的差距，可不是努力就能赶上的。实力至上的世界，你们这些没权没势的杂种，只配做狗！你们2个猪狗不如的畜生！1个月后，我叶晨不将你们打成残废，我誓不为人！可恶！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为了对抗他们这些所谓的贵族子弟，看来必须多用些灵材，尽快修炼，以绝后患。虽说出门前按照自己的财产写了一份清单，但到现场一看，这还是有些价格差距的嘛。还好我列的都是一些便宜、量大、效果好的灵材。老板，结账。稍等，我先看看啊。真是不好意思，你要购买的这些灵材，我都不卖了，赶紧离开灵材堂。不卖了？这生意买卖公平交易啊！而且我叶晨不偷不抢，你们灵材堂凭什么不卖灵材给我？这位客官，按道理来说，我们的确没道理不做你生意，但有贵人金口开，让叶家所有灵材堂都不能做你生意。要怪，就只怪你树大招风，出了别人眉头。全都不能做我生意？谁有这么大的权利？这灵材可是武者修炼必备的东西，如果没有灵材供给，不管是修炼还是疗伤，都会有不少的麻烦。这人让所有灵材堂不卖我灵材灵药，分明是想把我往死里打呀！哼，叶晨，好巧啊！我说过要让你后悔，而这就是第1步。我说过要让你后悔，而这就是第1步。叶轻柔，居然是你！叶家族规，不得打压孤立家族弟子，就不怕我到宗族里去告发你的恶行吗？哼，告发我？我父亲是负责掌管灵材的家族长老，我母亲则是家族的执法长老，刑罚和灵材都归我家。只要我一句话，信不信明天你就被赶出宗族，变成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？不过，我可不会让你这么痛快地被赶走。我将之前你羞辱我的事告知了整个外门，现在不知道多少人想把你往死里整。我要看着你被人殴打，看着你被人羞辱，让你真真切切地感觉到当初招惹我叶轻柔是多么愚蠢的行为。叶轻柔，没想到你这漂亮的皮囊下居然如此狠毒。这可不叫狠毒，这叫有仇必报。你不知好歹，惹恼了我叶轻柔。作为长老之女，如果我连你这样的分家垃圾都对付不了，岂不是要被人笑话死吗？
喂，叶迟，你还在这看什么？还不快把这家伙赶出去，免得丢人现眼，耽误了我们做生意。哦，是，我这就把这个家伙轰出去。让开，不用你赶，我自己会走。叶轻柔，纵使你对我百般刁难，我就不信你还能一手遮天。家族舞会之日，我要把你那些所谓的护花使者全都踩在脚下，然后堂堂正正地站在你叶轻柔的面前，让你知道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你今天说过的话有多么的愚蠢。叶家位于墨玉城南，背靠着资源丰富的凤溪山脉。虽说灵材堂已经跟叶轻柔串通一气，绝对不可能再卖给我淬体灵材了，但如果我去凤溪山脉好好寻觅，应该会有些许收获。毕竟灵材堂许多稀有的药材来源就是那座山，只是凤溪山脉凶险无比，有着不少凶兽横行，哪怕我现在的力量达到了2-3千斤的巨力，也会面临极大的危险。这件事还得好好琢磨，不做好万全的准备。小陈子，到家了啊？这么快？小陈子，家里缺啥就跟叔说啊！你们兄妹俩可……谢谢强叔，我们最近啥也不缺。瑶儿，我回来了。啊，瑶儿不在家。瑶儿，你在哪儿啊？叶瑶。奇怪。虽然瑶儿最近寒病的症状有所减轻，但她的体力不好，应该不会离家太远才对啊。我也嘱托过，让她最近不要外出，好好养病。怎么会突然间不见了踪影？倒是叶天风那个混蛋！瑶儿等着，我来救你！老哥，你干啥去？瑶儿。你去哪儿了呀？都不说一声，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你？我今天起床后感觉寒气退了很多，所以就想着难得去后山逛逛，临时起意就忘了告诉你。以后出去闲逛必须跟我说一声，起码留个纸条什么的呀。日后再犯你就别怪我生气了。嘿嘿，好的，老哥。啊，对了，哥，给你介绍下，这是刘姐姐。刚才我在后山散步，突然有一只箭猪朝我冲了过来，要不是刘姐姐出手相救，说不定我今天就要受伤了。你还有脸说？给别人添了麻烦还嬉皮笑脸。多谢姑娘救了我妹妹。我们虽然无法以钱财相报，若是有什么我们能帮得上忙的地方，只不过是举手之劳，你不用多谢。倒是你，叶晨，我听叶瑶妹妹说了你们家的事。虽说你在武道擂台上击败了叶玉虎，夺得了阳元草，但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会带来什么后果？姑娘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你在擂台上倒是风光了一把，但之后将会面对着众多打压孤立，对你的发展绝对没有好处。身体动不了了，这股压迫力是元力外放吗？这位姑娘起码已经是4重天的高手了，而且还能精确地控制释放的对象。她要干什么？而且我听说灵材堂已经孤立了你，以后你拿什么来压制叶瑶妹妹体内的寒气？哥，真的吗？连小小的屈辱都不能忍受，就要跟人擂台决斗，根本没有考虑对方背后的势力。不得不说，我觉得你的行为实在是幼稚无比。哥，你没事吧？慢着！虽小不忍则乱大谋，但忍无可忍，便无需再忍。生于天地，就要敢怒敢当。被人欺负到头上，还是一味的隐忍，那跟懦夫有什么区别？别人欺我也就忍了，但叶玉虎居然敢抢瑶儿的灵药，莫说是长老之子，就算是玉皇大帝，我也敢与他擂台一战。强
强者为尊的世界，只要我不断变强，什么打压孤立，什么背后势力，全都是浮云。我居然扛下了这原力压制。好一个敢怒敢当，看来是我小瞧了你。我为刚才说的话跟你道歉。这个送给你了，这株灵材叫做石骨草，服用之后能够活络气血，淬炼筋骨，对你现在大有裨益，就当做是赔礼，请你收下吧。啊，这草不是比阳元草还要珍贵许多吗？我实在是不能收下。石骨草虽然珍贵，但对我来说却没有太多的用处。你现正值困难之际，比谁都需要灵材的帮助，就当做是我送你的一个人情。若是你日后进入内门，也不枉我送你的翠元草和石骨草。记住，我的名字唤作柳慕云，你可不要让我失望了。翠元草。原来之前擂台上那些翠元草是柳姑娘压的，真算是难得的偶遇贵人呢。哥，你从刘姐姐走了之后就一直一言不发的想什么？是不是喜欢上刘姐姐了？啊？啥？别胡说。我承认柳姑娘确实是相貌出众，而且性格直爽，是个很好的人。但你老哥岂是那种轻浮之人？我是有原则的。都脸红了还说不是，那肯定有好感了吧？还瞎说！你这个小鬼，看我抓到你的！我变好多了，休想抓到我！石骨草不愧是2品灵材，效用果然神奇，感觉药效完全融入了血肉。就连骨骼都微微挪动，痛快！正好，趁着此时药效正盛，赶紧活跃全身经络，加紧修炼飞血术。啊，这是观察力、控制力、柔韧性、反应速度都有了大大的提升。全身血气更是精进了一个层次，仅仅1夜的时间，就能将废血术修炼到书中所说的第1重境界。拥有蛮牛图腾散发的元气，修炼其配套武学竟然如此变态的快。但是书中所说，废血术是越修炼就越困难，所需要的灵材也是越多。这项武学只能长期修炼才能达到圆满，不能心急速成。正好，最近就多花些时间去练武场修习蛮牛拳。内外一体，一样都不能落下。好，不愧是叶如尘大哥，果然天生神力，威武不凡呐！这石锁有1500斤重，2块就有3000斤，已经达到5段3重天的极限了。叶如尘大哥真是天才，日后肯定能轻松进入内门。是啊，是啊。如今已经是5到3重天巅峰了，随时都可以衍生出元力，踏入4重天了。牛啊，叶如尘大哥！大哥以后罩着我们啊！这不是前2天才突破3重天，又打败叶玉虎的叶晨吗？他竟然能挥得动这3000斤的铁图，不可能修炼得这么快吧？喂，小子，别人看不出来，但你可骗不了老子。你这套拳法，可不是叶家外门能接触到的任何一种拳法吧？我刚才看你修炼的拳法，明明就是一门不俗的武学。你不过刚步入3重天，根本没资格去武技阁挑选武学才对。对，肯定有问题。发生啥了？而且你个分家来的，既没钱财又没人际，我看你一定是偷偷潜入武技阁，然后偷了不少的武学秘籍，所以才有了今天这样的实力吧？偷学武技阁内的武学，乃是家族重罪。这件事要是让上面知道了，你这辈子也就废了。
但大家都知道，我叶如尘也不是心狠手辣之人。只要你把那份武学交给我，让我亲自上交到家族武技阁，老子就当什么事都没发生，如何？如果你小子真的偷了武学，老子就可以趁机把这本武学拿到手，好生修炼，实力肯定会进步神速。就算没有偷，光武器来源不明这一条，就可以直接把他送进刑法堂。青柔小姐的母亲便是刑法长老，一旦落在刑法队手里，肯定不会有她好果子吃。帮了青柔小姐家大忙，说不定能够得到家人垂青，未来借此机会抱得美人归，岂不美哉？你个分家螃蟹，凭什么学武技？这小子肯定有问题。明阳大哥，那边似乎有动静。这里聚集了这么多人，是出了什么事儿吗？喂，你看，这不是外门排名第3的叶明阳吗？他不刚闭关结束，实力大进，为了家族舞会魁首的位置正全力准备着，怎么会到练武场这边转悠？这不是明阳大哥，我是叶如尘。前些时间我与家父到您家做客，曾说过几句话，您还记不记得？哦，倒是有些印象。这是怎么了？跟人家闹矛盾了？大哥，您听我说。哦，居然有这种事！原来你就是那个叶晨。虽然我不知道你是什么人，但他说的终究只是一面之词，毫无根据。武技的来源是我自己的事，但我也绝对非偷非抢，无权干涉。你小子怎么跟明阳大哥说话呢？你说没偷没抢，又不肯说明来源，分明就是心里有鬼。难不成这秘籍还会自动跑到你手里任你习练不成？我看你叶如尘才是心里有鬼，左一句偷盗，右一句污蔑，就是想把我这武技抢到你手里是吧？按照族规，你这样严重污蔑同门清白，轻则废去修为，重则当场逐出叶家。还敢威胁老子！大伙给我上，把他押上刑法堂！凭什么你一个分家来的土包子能拿到武学秘籍？没有天理！老子苦练3年都没允许接触秘籍，你个杂种更不可能！对，凭什么？把他抓起来，宁可抓错也不能放过他！全都给我住手！这里是练武场，是精进修炼的地方，你们在这聚众斗殴，成何体统？不愧是外门前3的高手，原力爆发出来，竟没有几个人能撑住。但这个叶晨偷盗武学秘籍是重罪，他若就此放过他，那岂不是我们家族的重大损失？放屁！你口口声声说我偷盗武学秘籍，你可有证据？若是官家之人，我定会解释原因。但你不过和我平辈，都是家族子弟，却来要挟我。抱歉，关于武技，无可奉告。你说他偷盗家族秘籍，他说你含血喷人，你们各执一词，什么时候能结束？而且，居然还险些引起聚众斗殴，这样胡闹下去，让外门大乱。马上就要举行家族舞会了，若是触怒了上层，你们谁都担当不起。我看是出你们2个的矛盾，而这里又正好是家族练武场，那就理应上擂台决斗，孰对孰错，皆用实力说话。这也一直都是我们叶家的族训。你叶晨若是输了，就乖乖交上武籍，接受刑法堂的调查；你叶如尘若是败了，便不能再追究此事，与他一笔勾销。大伙儿们觉得如何？明阳大哥说的极是，就应该擂台决斗。上啊，叶如尘，为咱们家族正统出气！给这个叫叶晨的杂种消消锐气！不然我把叶晨轻易送进刑法堂。可恶！明阳大哥这明显是想偏袒于叶晨。他这样的外门高手，难道和叶晨有着什么交情不成？怎么，叶如尘，你觉得这样不妥吗？怎么会？明阳大哥公正无比，自然是没错。是我刚才急了。哼，来吧，叶晨，我可不是叶玉虎那样的空壳废物，这次你死定了！切，我可不这么认为。
来吧！明阳，咱们这次出来还有时间管这档子闲事儿？不过就2个小家伙胡闹，何必浪费时间？况且你刚才还在烦恼突破之事，这可不像你作风。正所谓天机不可泄露，我有预感，我能否突破，就全看这一场擂台决斗的结果了。叶晨，我现在可是武道3重天巅峰，差一步就可以踏入武道4重天。你别以为力气大了点就可以胜过我，你那几天修炼的3脚猫功夫差得远呢，乖乖认输吧！你那几天修炼的3脚猫功夫差得远呢，乖乖认输吧！可恶，这小子凭着力气阻挡我的攻击，不好破解，只好用些小技巧了。胜负已分，这场胜利是我的了。你个卑鄙小人，居然耍阴招！兵不厌诈，看来你还是太嫩了点儿。这个叶如尘虽然卑鄙，但实力的确不错，在外门应该能排前50。不过，这叶晨的身体防御力有些古怪，居然没有当场落败，只是受了点轻伤，匪夷所思。哎，明阳兄，防御力强有何用？叶晨先施战机，现在又受了伤，接下来只会被叶如尘不断打击。这场擂台决斗，胜负已分了。可恶！该我了！什么？以前是要让你清楚明白，不要以为武功比他人高就嚣张跋扈、欺软怕硬，这就是歧视他人的惩罚。我叶晨虽然来自分家，但也是叶家之人，凭什么被你这种人鄙视？我咬紧牙关！我错了，我认输还不行吗？一牛顶天！什么？擂台之上，不论生死，我叶晨在这里奉劝大家，别总想着来找我的麻烦。我不是软柿子，不是谁都可以捏得动的。哼，这个叶晨不简单啊！明阳，咱们是不是应该去找族医来救人啊？叶如尘这次伤得可不轻啊！你们先去吧，我要去找这个叶晨解决些事情。明阳兄，你出来吧，我知道你在跟着我。没想到我如此小心，也被你发现了。你是怎么发现我的？我对自己的身法和藏匿技巧还是很有信心的。在外门之中，有着如此浑厚的气血力量，可为数不多。刚才一事，叶晨在此多谢明阳大哥出手相助，不然免不了一场混战。日后如果有我能帮得上忙的地方，我一定会尽心尽力，绝不推辞。不必不必，刚才让你与叶如尘单挑，也是我出于私心想测一测你的实力。不过没想到，你的武学天赋如此之高，刚踏入3重天就能击败叶如尘。所以我这里还真有一件事要拜托你，而且也只有你能够帮我的忙。没问题，您只管说。这次家族舞会事关晋升内门的名额，意义非凡，几乎所有人都在奋力修炼。而前些日我在后山发现了一片阳元草，数目奇多，怕是有30多株。若是全部采摘，我便能够轻松踏入武道5重天境界，有望夺下魁首之位。30多株，居然有这么多！经过我多次侦查，数目只多不少。但那片阳元草位于凶兽嗜血毒狼的巢穴，要想完全采摘，恐怕很是麻烦。寻常嗜血毒狼，大概5到3重天便能轻松拿下，但那个巢穴有着20多头嗜血毒狼，况且还有2只头领，实力达到了5到5重天。以我现在的实力，
只能应对一只，加上同行好友的帮忙，牵制狼群也是勉勉强强，因此完全没有余力来对付第二只头领。可我现在不过3重天初期，要对付5到5重天的嗜血毒狼头领，恐怕不太行啊。这点倒不用担心，我已经调查万全了。另外一只毒狼头领正值孕期，长期休眠，感知能力极低。况且你未踏入5到4重天，体内并没有元力，他一定发现不了你。小心潜入，应该能够安全避开。我们负责引开其他毒狼，你负责悄咪咪采摘阳元草。一旦发现，依靠你一身澎湃的血气，只要能够拖延到我们支援，就可以全部击杀。他的计划不能邀请4重天以上的人来增加舞会上的竞争对手，因此唯独缺少一名5到3重天修为而又拥有强悍力量的人选。我知道这件事很危险，但收益也是极大。如果事成，我愿意分你5株阳元草，并且帮你消解你与叶轻柔和叶天风的恩怨。好，我同意跟你合作，但我希望你不要插手我跟叶轻柔和叶天风的个人恩怨，我要亲手在家族舞会的擂台上将他们打败，让他们一生都记得惹怒我叶晨的下场，让他们一生都记得惹怒我叶晨的下场。好，不愧是我叶明阳看中的人，果然豪气。合作的事儿就这么说定了。5天之后在广场上集合，一同前往后山，把嗜血毒狼的老窝给端了。哥，你终于回来了，饭都做好了，换了衣服咱们就吃饭吧。啊，这些是怎么回事？我也不清楚，刚才有一个人说自己是叶明阳派来的，把这些东西放下就走了，我根本叫不住。这些常用药材和锦布，还有5株翠元草，样样价值不菲，起码都值1000两银子了。我听说叶明阳是外门前3的天才弟子，怎么会突然送我们这么多东西啊？不会有什么阴谋吧？哎呀，别在那儿瞎想了，是因为我今天答应他。什么？让你一个人去对付嗜血毒狼头领？这个计划听起来很危险，哥，你还是不要去了，万一受伤了怎么办？哎，傻妹妹，有叶明阳他们保护，我很安全。就算偏离了计划，他们也能用实力应付。更何况你哥我现在也算是小有实力，一头小小的嗜血毒狼还难不倒我。而且这些元阳草对咱们来说极为珍贵，为了你的病情能持续好转，我也必须要争取一下。哥，过阵子你教我修炼吧，我也要变强，这样我就既能照顾自己，也能减轻你的负担了。而且说不定多修炼还能有助于病情恢复，就不需要那么多草药了。没问题。不过呢，武学并非儿戏，我也是一名很严格的老师，你可要做好心理准备哦。到时候可别整天哭鼻子哦。是，师傅，瑶儿到时候一定听从老师的吩咐。感觉你这副可一点都不像武者。啊，你才不适合当武者，讨厌老哥，讨厌。希望计划能够成功，约定时间来临前争取修炼精进吧，这样才能万无一失。此次后山一行肯定危机四伏，虽说叶明阳等人承诺会随行保护，但生死之间瞬息万变，与其将生死交给别人，还不如增强自身修为，把命运牢牢握在自己的手中。若是服用了这几株翠元草，说不定能短时间内增长内力，顶上几周的修炼，遇到危险的生存几率应该能翻正几番。老哥，回来啦！这是我从后山摘的大面果，路过看到刚好熟了，赶紧尝尝。好啦，我要和村里李婶一起去河边洗衣服去了，走啦，老哥。但是之前从未有一次服用过这么多翠元草，不知道会不会有什么副作用。算了，不管那么多了。不好，喉咙好热好干啊！水，身体好沉，不好。
来了来了。啊，强叔，您怎么来了？不好了，小陈子，瑶儿出事儿了。刚才他在后山摘果子，被一个怪物给抓走了。有人说看见那怪物往南边的深山里跑了。什么？瑶儿他？我这就去深处找他。强叔，麻烦你再带一些年轻人到外面搜寻一下。别跑！可恶，他的速度居然这么快！什么？这么快的速度，要跟不上了！绝不能跟丢，若是让他跑进深山，找到他的希望就渺茫了。把瑶儿还回来！可恶，感觉全身都在灼烧，肌肉达到极限了吗？啊！喂，你究竟要干什么？瑶儿，瑶儿！不行，下这速度赶不上了，必须想想别的办法。可恶，一定要赶上啊！瑶儿，接到了，身体要……瑶儿，这里是家里。哥，你终于醒了。瑶儿，你没事吧？有没有受伤？你在说什么呢，哥？你没事才对吧？你都昏迷1天多了，要不是刘姐姐说你没什么事，我就只能去城里找宗族御医了。要不是刘姐姐说你没什么事，我就只能去城里找宗族御医了。原来之前那些也只是梦境吗？也未免太真实了。哥，你感觉怎么样？有没有哪儿不舒服？放心吧，瑶儿，哥没事啊，只是一不小心修炼时吃了太多药材，身体有些经受不住罢了。啊，对不起，让你担心了。老哥，下回不要再这样了，都快吓死我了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刘姐姐让我给你的信，说是为了以防再出现这种情况的一些建议。快，实在是太快了！果然在昏迷时的梦境中，那些草药补充的大量元力，激活了第2枚图腾，是哪图腾？主攻速度的图腾吗？居然能让我的速度如此大幅度提升。经过刚才的实验看来，速度起码提升了1倍，足以傲视整个武道3重天了。若是配合牛魔搬山诀所提供的爆发力，在短时间内可以将速度提升整整2倍。那样的话，即便是那些修炼身法武学的4重天初期高手，也只能望洋兴叹。而且有了这么惊人的速度，就算是以速度见长的普通嗜血恐狼，也休想追上我。面对恐狼头领，就算打不过，说不定也可以全身而退。后山之行也能多一层成功和安全的保障。不过，耗了整整5株淬元草才将赤马图腾激活到2成。看来12枚图腾之力，越是往后激活，所需要的元气也会越多呀。总感觉未来不管是身体还是钱包，都有可能会吃不消啊。所以说一定要抓住这次机会，采集阳元草的行动绝对不能失败。明阳哥，久等了。叶晨老弟，不急不急，我们也是刚到。来，我给你介绍咱们这次行动的其他人。这是我的2位好友，叶青云和叶青武兄弟2人，他们修为均是武道4重天初期，也算是应对独狼的主要人手。你若是遇到麻烦，找他们也可以。后面这位是林家的天才弟子，唤作林明，是我专门请来的帮手，修为已达到武道4重天巅峰，丝毫不比我差多少，是行动中的一员主力。小弟叶晨，拜会各位兄长。目前是武道3重天境界，此次行动多多指教。
叶明阳，你就请个武道3重天的垃圾小子来当帮手，我看他连一头嗜血毒狼都对付不了，要来何用？林兄不能光看外表，叶晨老弟的气血力量很强，能够躲开嗜血毒狼头领的感知，绝对是最佳人选。哼，气血力量很强，我看他一副瘦弱模样，恐怕2000斤就是头了。抱歉，看来我的修为力量给大家添麻烦了。合作行动，信任最重要，空口无凭，我就来展示一下我的实力吧，也算是给大家心里打个底。毕竟我对于自己的气力还是有些自信的。哼，没问题的话就赶紧出发吧。老弟，不愧是3拳打残叶如尘的狠人，刚才那一拳打得真不错，真不知道你是怎么练的，连我这个武道4重天初期的家伙都有些比不过你了。叶晨，这个黎明极为棘手，等会儿在行动时你最好注意一些，免得他动什么手脚。明阳大哥，我们叶家和林家本来就不和，双方近年更是摩擦不断，各种明争暗斗，为何还要请他一同前往？对啊，况且我听说这个林明阴险手辣，曾多次将同门弟子打残，这样的家伙就是个定时炸弹，随时都会翻脸不认人啊！唉，当初我与林明同时发现了阳元草，于情于理都难以推脱，所以才会邀请他入队。等会儿大家多个心眼，这里怎么说都是我们叶家的地盘，谅他也不敢造次。那是黑云豹，虽说只有武道3重天的实力，但胜在速度诡异，擅长寻找对手弱点。就算是武道4重天的高手，也要费一番功夫。而且他嘴上还叼着一株蓝心草，起码值500两银子。区区一头黑云豹，就不劳烦各位大哥动手了，让我来吧。真是不怕风大闪了舌头。黑云豹的速度是出了名的犀利，我倒要看看你是怎么被黑云豹玩弄于股掌之中。哼，那你可就要失望了。林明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林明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这蓝心草是我从黑云豹口中夺来的，却被你拿走，这样的行为跟强盗有什么区别？俗话说得好，天才地宝，能者得之。刚才你跟黑云豹打斗的时候，蓝心草就这么掉了下来，我随手捡到，那自然就归我。谁规定赶走了黑云豹，这草就归谁了？你当真不给？叶晨，蓝心草既然是林明拿到了，那就不要再相互争夺了，就此算了吧。可是明阳哥，听到了没有？连叶明阳都这样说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快点走，免得误了时辰。叶晨，此事过后，我会补给你一株蓝心草，绝不会让你吃亏。不必了，明阳哥，区区一株蓝心草而已，我并没有放在眼里，我只是单纯气愤他的行为。味香不腻，通体幽兰，居然是洗髓花。洗髓花能够洗髓强身，就算是黑市也要上1000两银子。看来我今天运气真的很不错。这头小蛇，你敢在此造次？死吧！哼，不知死活的畜生！这株洗髓花年份颇高，生长得也是极为不错，应该能卖1、2千左右。叶晨，放下洗髓花，那是我的。俗话说得好，天才地宝，能者得之。刚才你跟五彩怪蛇打斗的时候，洗髓花就生长在岩石缝隙中，我随手采摘，那自然就归我叶晨所有。谁说杀了五彩怪蛇，这株洗髓花就归你啦？而且花上面也没有刻你林明的名字，于情于理都是我的。啊，这道理明明就是你教我的，难道你们林家的弟子都是翻脸不认人、说话如放屁的家伙？你把邪
血水花给我交出来，否则今天你就别想活着离开这里。哼，只许你夺我蓝仙草，不许我拿你洗水花。林公子还果真如传言那般阴险毒辣，毫无廉耻，让我大开眼界呀！死！叶明阳，黎明，这件事先是你不对，而后才有叶晨老弟的反击。总的来说，也算是互不相欠。你还是停手吧，而且这是叶家的地盘，你也不想起冲突吧？切！这样吧，我也不为难你，你把蓝心草给我，我把细水花给你，这样就算扯平。毕竟我也不是像你那样贪婪之人，公平交易，如何啊？走吧，应该不远了。等着，你们给我等着！等会儿我不把你们一个个虐杀致死，我就不姓林。沿着这条沟壑再往前走数百米，就可以看到嗜血毒狼的巢穴了。附近会有放哨的嗜血毒狼，大家小心一点，千万别被发现了。哼，按照计划，我们负责吸引狼群和其中一头首领。嗜血毒狼喜好肉食，尤其是钟爱火鸡肉，所以我们准备了大量的火鸡肉作为诱饵，引他们上钩。这是天马草磨成的汁液。叶晨，你之后进入山洞中，就把药水洒在那头嗜血毒狼头领附近，麻痹他的行动和感知。借此机会，将阳元草全都采回来。机会只有一次，错过了就赶紧撤退。哦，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完成任务。解决了看门的3只，计划第一步还算顺利。计划第2步是将狼血洒在周围的地上，借此引出洞里其他群狼。而叶晨老弟，你现在就到山洞外准备，披上羊毛，隐蔽气息。只要嗜血毒狼头领一出山洞，你就潜进去。记住，不管是否得手，1个时辰后，我们都要在北面的山坡见面。他们来了！难道这样都被他察觉了？啊，虚惊一场。明阳哥提醒说，狼群虽然已经离去，但也肯定会留几头来保护母狼。希望数目不要太多，不然被母狼发现就麻烦了。要对付几头毒狼还算简单，但我可没把握能够胜过5到5重天的嗜血毒狼头领，尤其是一头怀孕在身，随时都会进入发狂状态的母狼。尤其是一头怀孕在身，随时都会进入发狂状态的母狼。哼，负责守卫的只有2只毒狼，轻松解决。哇，这山洞中居然还有这么大的空间，在外面完全看不出来。哎，那是母狼王，那些阳元草就在他身后，有些难办啊。必须小心行事。为了继续压制瑶儿体内的寒气，为了在最短时间内完全激活赤马图腾，迅速提升实力，为了在家族舞会上一鸣惊人，彻底摆脱宗族权势子弟的打压，就算是面对刀山火海，也要把这些阳元草拿到手。接下来是天马草汁。他醒了。完了，只好拼命一搏了。什么情况？他因为这狼皮把我认成了嗜血毒狼同胞了吗？简直是奇耻大辱啊！还不如让我和他正正当当打一架。一身口水味儿。唉，不过计划倒是成功了。天马草汁对他很有用。这片阳元草足有40多株，按照1株阳元草价值3000多两银子换算，我现在抱着12万两巨款。这么庞大的数目，估计就算是外门长老都要为之心动啊！
此地不宜久留，赶紧到北面山坡安全地带和他们会合吧。狼群居然这么快就返回巢穴了，明阳大哥他们应该也快到集合点了吧？他们好慢啊！没想到你小子居然真能够安然无恙地把阳元草采摘到手，我还真的是低估了你了。只不过这些阳元草马上就都是我的了。林明，你什么意思？而且怎么只有你一个人？叶明阳他们人呢？哼，你还有心情关心别人？你放心，叶明阳他们还没死，不过也快了。刚才趁着狼群返回洞穴，我用迷药将他们都迷倒了，只是一不小心药加的有些多，走的时候又不小心将嗜血毒狼的血洒在他们的身上。等过一段时间，狼群应该能够顺着血液的味道找到他们3人了。你这是谋杀！你就不怕叶林两家爆发争斗吗？哎，笑话！叶林两家本就矛盾不断，死几个弟子根本就不算什么大事。再说他们是学艺不精，被狼群分尸而死，这跟我林明有什么关系？你的计划还算不错，不过你来我叶家后山，肯定有不少人都知道。如果我们4个遇险，你也脱不了干系。这你就说错了，我根本就没来叶家后山。我来之前已经安排好人做假口供，而叶明阳他为了避嫌，也从未跟他人说过与我同行。你的死，叶家恐怕根本没人关心。好了，就冲你辛辛苦苦带回所有的阳元草，我一会儿给你个痛快，让你少受点折磨。你以为我会怕你吗？看来是我多虑了。这个小子说到底也就是武道3重天的废物，充其量就是力气大一点，根本没什么威胁。怎么可能？你这小子居然能躲过我的快剑，还能伤到我！不过是武道3重天修为，力量强也就罢了，速度怎么会快到这种程度？一定是来自内门，而且是家族倾尽全力培养的那种。哼，你不要太小看我们叶家了，不要小看叶家。哼，刚才我承认小看了你小子，遭了一刀，但4重天和3重天的差距，不是这么轻易就能追赶上的。本来还想给你个好死，但是现在我改变主意了，我一刀一刀把你凌迟处死。可恶，他的速度比刚才更上了一个档次，眼睛已经跟不上了。这是剑气，元气外放，结合武学技巧所形成的招式吗？差点忽略掉他是武道4重天，拥有控制元气的能力了。小子，身手不错呀，在我的剑阵里，你又能躲掉几回呢？看招！啊！才这几下你就撑不住了？不知道天高地厚的东西，我还以为你有多厉害呢。叶家果然垃圾。不行，林明作为武道4重天，虽然他的剑气对我并不致命，但是持续消耗下去，我必定死在这里。激活了赤马图腾，也只是能勉强躲过他的攻击。若是能将赤马图腾再多修炼一些，只好这样了。走为上。小子，居然还想逃跑！你是在瞧不起我的速度吗？既然我现在图腾能力不足，那我就用外力来暂时提高赤马图腾的激活等级。对不住了，刘牧原，我又这么干了。有感觉了，5成激活，够用了。一次吃了这么多养元草，反
本事有些大呀！行得通，能躲过他的剑气，能赶上他的速度。啊！什么？你怎么可能追得上我的？难道不是5到3重天？哼，引以为傲的速度，我只是吃了些小小的灵药就能跟上，这林家的败类，金牛顶天。叶晨，你不能杀我！哦，你最好有个值得我不杀你的理由。我爹是林家内门长老，就连族长都要给我爹几分薄面，你们叶家更是惹不起。你杀了我，到时你也没有活路可走。给你个机会再想个理由，居然敢威胁我！再说了，这荒郊野外，谁能证明是我杀了你？分明是你自己实力不够，被狼群围攻分尸而死才对吧？这些和我叶晨有什么关系？有了，叶晨，我手上有一项无价之宝，如果将它抛售到黑市，就连5大家族都会被震动。只要你放我一条生路，我就把它赠予你。哦，无价之宝，什么东西能抵得上你这恶心的狗命啊？你先答应不杀我，我就立马把这东西给你。哼，希望你口中的无价之宝不会让我失望。我叶晨在此发誓，只要林明将宝物赠予我，我就留他一命，绝不动手。如有违反，必遭5雷轰顶。这就对了。来的时候为了安全，我将随身贵重物品藏在了山脚下。放开我，我才能带你过去。喂，我都被你打成这样了，跑也跑不了，你何必捆着我呢？呸！你这种人根本没有信誉可言，把你放了，指不定你还有什么阴招呢。就是这儿了，东西就埋在下面。哼，怎么样？这可是你这辈子也接触不到的好东西，快把我放了吧，东西归你。你就拿张破纸在这糊弄谁呢？还价值连城？你这不识货的蠢货，你连元阵图都没见过吗？武者按照元阵图的指引，以元力作为细线，便能在各种媒介上勾勒出元阵。元阵图便是最为重要的参考。元阵功能极多，或攻击，或困敌，甚至传闻有些元阵能够焚天征地，威能堪比神明。元阵分为9级，光是1级元阵图就价值10几万两银子。而我从黑市上淘来的这张，虽然没有经过鉴定，但就算是1级，也足以让你这穷小子衣食无忧了。哎，等一下，这张元阵图上有这么一个大洞，你确定还能用？你不会又在骗人吧？切，你小子反应倒是快。没错，那张元阵图内容已经不完整了，需要专业的元阵师才能修复。我便宜买下它，本是打算干完这笔之后，将药草卖的钱用来找元阵师修复此图，没想到便宜了你小子。怎么样，这次可以放了我吧？没想到便宜了你小子。怎么样，这次可以放了我吧？这元阵图上的笔触和纹理与精神世界中那些图腾甚是相似，莫非那些图腾的本质就是元阵？好吧，成交，这元阵图我就收下了。哼，我就知道你小子肯定识货。我放是放你走了，但我警告你，今天……你放心，今天的事我一定不会宣扬出去。毕竟这种事说出去，在家族里我肯定会被人耻笑一辈子。既然合作已经达成，那我就先走一步了。可恶，那个臭小子！叶晨他们都有负伤，出山起码要花费半日，让林家速速派个高手来也不迟。你们一个也别想活着回去，快去通报给老爹吧。我就知道，你从来不知悔改。叶晨，你要干什么？你答应过将宝物交给你，你就放过我的。明明是你违约在先，这可怪不得我了。可恶，身上有伤用不上劲了。再见了。我还活着？这是哪儿？我去！
叶晨！活该！叶明阳大哥，幸亏你及时赶到，不然我们3个就要被狼群活吃了。狼群可能一时半会儿还来不了。林明这个狗杂种，居然敢做这种事情！以后让我碰到他，别想活着回去。唉，恐怕你以后都遇不到他了。我刚才在后山坡上。什么？你说你只有自己就打败了林明，还把他打昏喂了狼？叶晨，林明的来头不小，他在林家也有一定的势力。你记住，一定要小心隐藏，绝对不能够把这件事说出去。就算是你妹妹也不行，否则可能会引来杀身之祸。当然，若是林家来找茬，你也不用担心，我们必定会和你一起面对。咱们叶家也不是好欺负的。算了，先不说这些，咱们来把阳元草分一分。我一共采得48株阳元草，每人12株，正好合适。不，叶晨老弟，这些阳元草都是你辛苦采摘，而且你又救了我们的命，我们怎么能拿呢？是啊，我们不能拿救命恩人的东西啊。大家都是叶家同门，而且经过这次历险，以后大家也是患难生死的好兄弟，这些讲究不必要。更何况家族舞会在即，这些阳元草对各位来说比我重要。如果你们真的要多谢我，就把我为你们采摘的这些阳元草收下吧。叶晨老弟，如此大恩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报答了。我叶青武是个粗人，以后谁敢欺负叶晨老弟，我第一个上去跟他拼命。好了，你丢不丢人啊？人家可是能将黎明活生生打残的人。叶青武大哥倒也不至于如此。好了，天色也不早了，赶紧回城里去吧。咱们都负伤在身，也不好再在山郊野外多待。头，叶晨老弟，好晕。叶晨，犄角，明阳大哥，你们没事？你终于醒了，不是叶明阳，而是我，还真是抱歉啊。柳慕云小姐，你怎么会在我家里啊？不对，我怎么会在家里？我是怎么回来的？当然是叶明阳他们给你扛回来的。看你们几个的狼狈模样，去狼窝里采阳元草也不至于这样吧？只是中间发生了一些小事，没那么顺利罢了。不能把林明的事情外传啊！哼，说吧，这次你又吃了什么药？吃了多少？只是一下子吃了5株阳元草而已，应该没什么大事吧？5株？你知不知道普通3重天武者吃了5株基本就救不过来了呀？也不知道你这是什么体格。要不是瑶儿满脸惊慌的过来求助，说你快不行了，我才敢来救你。早知道把你活埋得了。要不是瑶儿满脸惊慌的过来求助，说你快不行了，我才敢来救你。早知道把你活埋得了。我刚让瑶儿去给你买了些补品，这几副药是用来调理你身体里被破坏的内力环境，记得按时服用。你要是再敢有下回，我可不会再管你了。不敢，不敢。好，终于将全身气力修炼到了4000斤，这样力量便能达到5到4重天的巅峰层次，甚至已经可以堪比5重天的境界了。可惜还是没有衍生出元海，我还只是5到3重天后期而已。前几日又服用了瑶儿治病剩下的5株阳元草和洗髓花，将废血术提升到了第3重。不过用了如此多的灵药，也只是将赤马图腾激活到了3成左右。感觉最近图腾的激活已经越来越艰难了呀。按照这速度，要想完全激活赤马图腾，最少还要15株阳元草，也就是将近6万两银子。压力山大。老哥，你快看这个！老哥，
哥，你在干什么啊？我在模拟感受生活的重担。先不说这个了，你刚才说让我看什么？城里大家都在传这张通知，说是3天后家族会派一名内门长老在练武场公开授课，所授内容正是突破5到4重天的窍门。老哥，你的修炼瓶颈有救了。人真不少呀，看来家族舞会前不少人都被卡在了5到3重天后期啊。还不止这些呢，听说这次外门强者也都会来。你瞧，那不就是叶明阳吗？听说他最近成功突破5到5重天，还有他身边的叶青武和叶青云，实力也都有了巨大的提升。通过这次授业，他们这些强者怕是也想更加精进一些吧。咱们这些普通人，恐怕这辈子也赶不上他们了。哎，他有这么强吗？之前怎么从没听别人提起过他的实力啊？你见识太少了吧？叶明阳的天赋可是出了名的强悍。如果说今年谁最有资格争夺家族舞会的魁首，其中必定有他的名字。喂，你看他后面跟着的那个人，那不是叶晨吗？自从上次他打残了叶如尘后，就很少来家族内走动。我还以为他已经被叶青柔给打压到没脾气了。是啊，现在他跟叶明阳勾搭上了，难不成做了叶明阳的跟班？快看那边，叶修杰来了。他就是外门第一人叶修杰。听说这个叶修杰是个修炼狂人，几乎每日都在家闭关，除了家族大事，鲜有外出。他的气血力量竟然如此之强，就好像是一条奔腾大江，只要稍有不慎，就会被对方冲垮。叶修杰呀，如果说叶晨老弟你的肉体力量是一座山峰，那么他的肉体力量就是一座连绵山脉。他很强，强到不可思议的地步。喂，都给我让开！听说你叫叶晨是吧？上次我老弟还真是受你关照了呀。叶玉龙和叶玉虎，我听说叶玉龙昨天才闭关结束，已经成功突破到5到4重天中期了。这下可热闹了，他既然刚刚突破，实力正值巅峰，叶晨这回死定了。我还以为这么多天擂台一事就这么淡了，看来叶玉龙、叶玉虎还是怀恨在心呢。那天的糗事，家族大半人都知道了，脸都丢尽了。叶玉龙为人阴狠，他肯定是猜到叶晨会来练武场听课，所以专门前来挑事儿的吧？以叶玉龙现在的实力，叶晨根本无力还手。是啊，天风大哥，这回他吃瘪吃定了。叶玉龙可不是善茬，肯定会往死里教训叶晨。他今天能活着走出这里，都算叶玉龙手轻了。叶玉龙，你弟弟先前抢劫不成，被我擂台击败，你如今又来干什么？难不成这蛮横霸道还成了你家的门风？你少在这放屁了！别以为我闭关修炼什么都不知道。所有人都在说你和叶玉虎一同发现了翠烟草，但你偏要据为己有。玉虎迫不得已才与你擂台一战战败的，你少在这里装无辜了。这笔账我要找你好好算一算。你少在这里装无辜了，这笔账我要找你好好算一算。对，有我大哥在，你休想再逍遥法外了。喂，你不要在这里瞎说，我兄弟叶晨绝对不可能做出这种事。没关系的，青武哥，这件事我自己就可以解决。看来也有人在背后悄悄地散播谣言啊。好吧，叶玉龙，既然你我各执一词，那咱们不如用拳头说话吧。叶家传统，擂台战。哟，小子，正合我意。我也并非什么恃强凌弱之人，公平起见，我让你3招如何？哼，让大家看看真正的实力碾压是什么样。哼，区3招，我连摆架势都不够。亏你叶玉龙还是外门前20的高手，就这点度量。这样吧，我让你10招，10招之内我绝不还手，让你看看我的实力。这可是你说的，别后悔。
定了。就如你所愿，我要用全部实力将你揍烂。今天我叶玉龙不把你叶晨打成残废，我就把名字倒着写。接招！这小子居然挡下了我的一击，看来第一击小瞧你了。接下来看我的全力出击，看你还怎么挡！绵阳哥，没问题吗？叶玉龙不像是要留活口啊。叶晨不是那种说大话的人，他若自信能接下10招，那么他一定有完全的准备才是。有人影闪出来了，肯定是那个叶晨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居然是叶玉龙！已经7招了，怎么？5到4重天的你只有这点能耐吗？什么情况？5到3重天怎么会有这种力量，能对抗叶玉龙的攻击？若是让他突破到5重天4重，演化出元力，那还得了？怎么回事？这小子的肉体力量不合常理，难不成是最近有所奇遇，还是天生神力？我不能跟他硬抗，拼速度，用速度玩死他。第8招，可恶！第9招，可恶！可恶！这种速度都能被他防住，不管了，用上全力绕到他的身后。好，他没有反应，给他致命一击。喂，打不过别人就想对弱点下死手吗？手法有些脏啊！你怎么毫发无伤？已经第10招了，接下来我可要还手了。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我用尽浑身解数，被他轻松挡下了。让他3招，叶真可是让了我整整10招。10招之内，我连他的一根毫毛都没有伤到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怎么能败给你这个黄毛小子？绝对不允许！这副模样，叶玉龙在过量催动元气，提升武技能力，这可是会消耗元寿啊！哎，大哥，这样的话你身体会撑不住的。我知道，看我几招之内解决他。无灵蛇刃，死吧！叶玉龙的速度和爆发力又上升了一层。死吧，叶晨！徒有力量和速度，武技仍然是5到4重天的独蟒13式。我已经摸透你的身法了，叶玉龙。什么？接招！金牛顶天！解决。叶玉龙被击倒了，那个叶晨真的能做到？5到3重天，真的能做到这种事吗？大哥，叶晨居然赢了，那小子不是才刚突破3重天吗？哼，叶晨吗？之前完全没有听说过，没想到外门也有如此后起之秀。这次家族舞会应该会很精彩。喂，叶玉虎，那次比武之后，是不是就是你在家族里造谣抹黑我？喂，叶玉虎，那次比武之后，是不是就是你在家族里造谣抹黑我？不是，我只是听家族里有人这么传，就顺便告诉了我大哥，让他为我复仇，绝对不是我传的呀。那和我有矛盾的人就……没想到叶晨你小子最近又变强了呀！没想到这么轻松便赢下了叶玉龙。好了，胜负已分，散了。来几个人帮忙，把他抬去医馆，别耽误了一会儿的授业课程。是啊，走吧，一会儿就要开始了。小心点抬，别再伤到。切，可恶！这叶玉龙也太菜了，居然败在了叶晨手下。叶晨这小子
什么时候练得了这么一身蛮力？无趣，回府了。哎，小姐，你不听接下来的课程了吗？那老头讲的东西，弟弟早就找人教了我几10遍了，耳根子都快听出茧子了，我可不想再学了。出家，叶飞大长老到。好高深的身法，这么近的距离，我竟丝毫没有感受到他到来的气息，一瞬间便出现在讲坛上。我的天啊！这次授课的居然是叶飞大长老，他可是叶家公认的第2把交椅，仅次于叶家族长叶无忧。他在整个墨玉场都有着极大的名气，简直是强者中的强者。老夫今年有些年老力衰，抱歉让小家伙们久等了。这是强劲的元气压制，授课前的考验吗？看来有些人能力还有所不足啊。回去继续进修体魄再来吧，不然这场教学对你们或许会有反噬。如此精妙的元力运用手段，不愧是大长老。还剩下在座的各位弟子，今天的授课时间会很长，但对你们都会有巨大的帮助，也是一场对你们的考验。在这元气压制下，能坚持就坚持，如果实在是坚持不下去了，也莫要苦苦支撑。有时候毅然选择放弃，也并非可耻作为。如此深奥的道理，竟讲解得如此透彻。之前心中的疑惑消除了大半，感觉对5道4重天也有了更深一层的了解。好，接下来咱们进入下一个章节。元力的压制又上升了一个等级，差不多已经是3500斤的力量了。这小子体内没有元气，5道3重天，居然能坚持到现在。怎么突然增加到了4500斤呢？5重天的力量，必须要坚持。不过是比我的力量多了500斤，绝对不能倒下去。这么重要的授课，喂，只剩20几人还在坚持了，其中10名都是外门前10的天才弟子，他们可真强啊！那些算什么？你看那个叶晨真是变态啊！难道他早就突破了4重天？我真是看走眼了，早知道就跟他多亲近亲近，说不定等他飞黄腾达的时候，还能够拉我一把。哎呀！好了，授课到此结束。回去之后，好好回想今日课业，希望对你们的修炼能有所帮助。回去之后，好好回想今日课业，希望对你们的修炼能有所帮助。是，多谢大长老。大长老，你就是叶晨吧？弟子正是。你今天的表现，实在是让我大吃一惊。这次的家族舞会，期待能在内门看到你的身影。这枚破元丹，就当做你坚持下来的奖励吧。什么？破元丹？破元丹？
听说是能够让武者在突破4重天桎梏的时候，足足提高5成几率。而且丹药在外门极其稀有，这破元丹不过是最低级的一品丹药，但价值却也达到了5万两文银。叶晨谢过。大长老还请三思啊！大长老，这枚破元丹价值不菲，理应奖励那些对家族有巨大帮助之人。这位叶晨何德何能，实在是没有资格接受这枚丹药。丹药对于武者的意义极其重大，一枚好的丹药能发挥出令人难以想象的神效，提高突破几率，完成修为上限的晋升，其贵重程度堪比3级灵材。可如此珍贵的宝贝，叶废大长老竟然如此轻描淡写的就赠予了叶晨。我也曾听我爹娘说过，但凡赐予丹药，都需要得到族长的批准，不得轻易外流。私下给予，恐怕有些不合常理吧。我想起来了，规矩确实如此。我记得你唤作叶天风是吧？外门长老子女不惧我的威压，直言提出意见，实在是难能可贵。多谢大长老夸赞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但是提出意见是好事，可我并不打算接受。大长老，我叶废行事，向来不怕他人议论，就算是族长亲临，我也不会畏惧半分。今日授课，我觉得叶晨表现不错，赠予他一枚破元丹，那是天经地义，扶植人才，为家族繁盛所为。如果你的表现足以让我惊讶，我也会如此对待。但前提是，你得有那个实力和天赋，而不是搬弄身后靠山，狐假虎威。好了，叶晨，这丹药是我亲手所赠，你也不用担心违反家族规定。若是有人胆敢收回这枚丹药，我定会让他有来无回。半个月后家族舞会，前10名可以在玄武阁2层任意挑选一项武学秘籍，我还会向夺下魁首者额外赠予一枚2品丹药。太好了！哇！大长老万岁！可恶！哦，老哥你回来了，桌上有给你留的饭。谢谢瑶儿，我马上就吃。哥，你跑什么啊？哇，珍贵的破元丹，说不定借助它能直接突破5到4重天。事不宜迟，今晚就服下它，先运作体内的血气，把身体调整到最完美的状态，再按照叶废大长老今日课程的内容，时机正合，服下丹药。有东西正在体内形成，这股莫名的强大气力完全控制不住，怎么会如此剧痛？原来如此，破元丹原来是利用丹药内的元力冲击经脉，刺激元海衍生，所以这个过程才会伴随着剧烈的痛苦。而且我体内有蛮牛图腾日日夜夜的吞吐元力，虽无元海，但那些元力都融入了血肉之中。现在破元丹内的元力宣泄出来，彻底激活了血肉内潜藏的元力。虽然提高了成功率，但是疼痛更是加剧了呀。虽然提高了成功率，但是疼痛更是加剧了呀。不行，我绝对不能放弃。如果这次失败，我体内的元力就会消耗一空。下次想要冲击4重天，就要重新积累，
到那个时候，家族舞会恐怕早已开启。这股力量，突破成功了！轻柔妹妹，何事如此唉声叹气？不如到我府上，一起细细长谈如何？若是平日，我也有心与天风哥哥交一交心，只可惜啊，我有个心结一直解不开。那叶晨曾几次羞辱我，现在他又得了破元丹，如果让他成功突破5到4重天，一定会找机会报复我。此心结不除，怕是会扫了你我的兴致。叶晨，又是这个叶晨！轻柔妹妹放心吧，有我在，那个叶晨动不了你一根汗毛。不止这些呢，叶晨最近风头正盛，如果让他成长起来，必是咱们的心头大患啊！要是让他进了内门，叶妃肯定会好好培养，到时候说不定连我们都要被他骑在头上。确实不无可能。可恶，那不知轻柔妹妹有何妙计？妙计说不上，只不过是一些浅薄的手段而已。只要你这样做的确能够把叶晨整死，但如果出了问题，会不会……天风哥哥放心，我已经安排好了，绝对不会出差错。这事儿成了，说不定我真的会倾心于天风哥哥。好，这事儿我答应了。终于成功突破5到4重天了，我能感觉到丹田位置凝聚着一团元气，若隐若现。而且吞服了破元丹后，连赤马图腾也被激活到了6成。太好了，有蛮牛图腾日夜吞吐元气，即便不用静修，也能够很快积累元气。放眼整个叶家内门，恐怕没有人积累速度会比我更快。再加上外门弟子成功突破4重天之后，就会拥有一次在玄武阁1层挑选武学功法的机会，说不定很快我就能成功进入内门，我和瑶儿的生活就能就此改善了。哼哼，赶快睡觉，明天就去玄武阁。让开！喂，你们是谁啊？快跟上！自诉就擒，休得反抗！你们是什么人？带刀闯入民宅？你就是叶晨？正是。我们隶属刑法堂第3执法队，现在怀疑你跟一桩杀人案有关，跟我们走一趟刑法堂，不要反抗，否则格杀勿论。不可能，我哥不可能杀人，一定是你们搞错了。是否搞错，等到了刑法堂自有定论。我们只是例行公事而已。好，我跟你们走一趟。身正不怕影子斜，我倒要看看我叶晨究竟杀了谁。放心吧，瑶儿，哪儿都别去，安心在家等我，我一定会平安回来的。平安归来？平民进了刑法堂，这辈子都别想平安了。老哥，又有案子审了，今天有乐子了。哎，往前点，往前点。堂下可是叶晨？是我。大胆叶晨，你可知罪？不好，她是外门刑罚长老叶轻柔的亲娘苏灵玉，她怎么会亲自到这里来？大胆叶晨，你可知罪？这个苏灵玉年轻时貌美如花，高攀上了她的相公外门灵才长老，如今坐上刑法堂长老之位，手段愈加狠辣，行事无法无天，这次有些难办了呀。我从未做过什么杀人越货之事，何罪之有？放肆！你是怎么跟苏长老说话的？藐视刑法堂的尊严，看来不受点皮肉之苦，你是学不乖了。什么？苏长老，先打后问，难道就是你们刑法堂的行事风格？果然是好生霸道呀，让我大开了眼界。
你小子嘴倒是伶俐，叶枫，先退下吧。叶枫已是武道4重天初期，一棍扫下，怎么说也有3000斤巨力。你能轻松挡下，恐怕肉体力量已经超过4000斤吧？是又如何？武道修为与血肉力量紧紧相连，你修为不高，血肉力量却是强悍的惊人，你当作何解释？你究竟想说什么？我想说的是，你利用不明手段增强血肉力量，在决斗中失手打死了叶玉龙，本长老将对你做出审判。什么？叶玉龙死了？这怎么可能？那日决斗后，叶明阳将叶玉龙送医，医师已确认伤势并无大碍，休养几月便能康复，他怎么会死？而且我的力量不过是天赋异禀，并无来历不明之说。就算是我失手，擂台上不论生死，这可一直都是叶家的规矩。哼，还想狡辩？传人证。拜见苏长老。见过苏长老。叶天风，这件事跟他有什么关系？苏长老，请您一定要为我家主持公道。昨晚我正在静修，突然听到我哥房间里传来嘶吼声，过去就看到我哥两眼翻白，昏死了过去。叶玉虎，家族医师当时已经和你确认叶玉虎没有大碍后才带回了家，他的死只可能另有其人才对吧？喂，不要急嘛，叶晨，我的证词还没说啊。苏长老，昨晚我正在族内闲逛，突然看到叶玉虎失魂落魄地跑了出来，一问之下，原来是叶玉龙出了事，便跟他火速往屋里赶。可惜我们赶到时，叶玉龙已经一命呜呼，当场暴毙了。碰巧我懂得些医术，一番查探之后，发现叶玉龙竟是死于毒发。我扒开他的胸口绷带，发现叶晨所留的外伤附近皆是毒斑。灵菜堂的药师验证发现，这毒素不属于任何灵材灵药，这只可能是你掌握了某些武学邪术，从此杀害了叶玉龙。叶天风，你这是诽谤，捏造事实。叶玉龙乃是武道4重天中期的高手，身体坚硬如铁，寻常重物很难伤到他。所以昨日决斗中，你为了获胜就使用了武道邪术，毒害了叶玉龙。叶晨，你有什么想要解释的吗？叶玉龙的死明明是有人故意下毒加害于我，而且你们有什么证据污蔑我修习过邪术？空口无凭，莫须有的罪名。与你决斗之后，叶玉龙就受害了，这就是你最大的嫌疑。这点我可以作证。昨天一直是我在家照顾我哥，没有其他人接触过我哥。哦，苏长老，东西找到了。好，快呈上来。根据叶天风所提供的证词，我们的确在叶晨家屋后水井边挖到了这几本邪术功法。他的妹妹叶瑶不知与此事是否有关，目前不知所踪，属下已经派人去搜寻。苏长老，叶晨私藏禁忌邪术，隐藏极深。昨日大长老授课后，我疑惑于叶晨极其异常的表现，跟踪他回了家，正巧看到他在埋藏这几本邪术武籍。叶晨，人证物证俱全，本长老现在判你私藏邪典，并修炼邪术杀害他人，罪当诛。你还有什么话要说吗？若你积极认罪，或许我还可以让你在黑牢中多活几天。什么狗屁不通的判决！苏灵月，你难道因我和你女儿有些许过节，就要如此陷害我吗？仅凭一人之言就判我有罪，那邪术武籍说不定就是叶天风他自己埋下的呢！放肆！大胆叶晨，不仅咆哮公堂，还如此污蔑正统子弟。叶天风乃是外门钱粮司副长老之后，世代维持家族生计，鞠躬尽瘁。
怎会做出如此下作之事？你一个分家的穷小子，竟敢在这里狂吠叫嚣，真是不想活了！这股元力威压，身体动不了了。左右听令，按住他，铁杖掌嘴180。是。之后打入黑牢，明日午时处斩。之后打入黑牢，明日午时处斩。苏长老万岁！苏长老万岁！这是什么？什么人胆敢妨碍我苏灵玉行事，嫌命长不成？来人，把他抓起来！我还以为是谁在这里胡说八道。苏灵玉，你就是这么判案的吗？还不如巷口的傻子懂律法。好你个妖女，胆敢谩骂苏长老，你这是找死！暮云小姐亲临我刑法堂，诚惶诚恐。什么？方才言语多有得罪，希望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千万别记在心上。叶晨并不是犯人，理应无罪释放。这柳慕云到底什么来头？这么厉害？暮云小姐，叶晨的嫌疑很大，直接释放的话，恐怕会惹众人非议。不如先把这件案子拖后几天。苏灵玉，这刑法堂可是你的地盘，在你这儿压2天，恐怕就没法活着出去了吧？你们2个，去把叶玉龙的尸体抬过来，我亲自看看。这苏长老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去！是。柳小姐，我们已经找过几位法医了，基本确定是属于人为毒伤致死的。但是看来并不全是人为致死，这是猛毒赤纹蜂叮咬的伤口，此虫剧毒，毒发时毒素主攻心肺，所以与叶晨所造成的伤口重合。这种蜂生活在人迹罕至的山峰之上，绝对不可能出现在叶家周围。叶玉龙的死，只可能是被人暗害而死。即使这样，也无法完全排除叶晨的嫌疑啊，柳小姐。况且他还持有这几本邪术秘籍。哼，叶天风，你是何时看到叶晨埋藏秘籍的？回柳小姐，是昨日傍晚授课后见到的。小姐若是不信，我可以叫我的随从来作证。你说的可当真？当然了。进来吧。城防1队叶燕3参见柳小姐。刚才让你去查的怎么样了？昨日当班的人都没有见叶天风出过城门。叶天风，你根本没有出过叶家城门，是怎么亲眼见到叶晨在城外西山下的家埋藏邪术武籍的？你能够如此精确地指导刑法堂的人挖出来，是你亲自吩咐去埋藏陷害叶晨的吧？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，你这是污蔑我！确实我没有证据，但现在你有了说谎陷害叶晨的嫌疑，另一件事的调查现在便可以进行了。你们可能对猛毒赤纹蜂这种虫子不太熟悉，根据捕物志中记载，此虫在野外躲藏得极其隐秘，极难捕捉，需要用它们最喜欢的食物奇芳草的花蜜来诱捕。奇芳草的花香非常浓郁，不论是在虫子身上还是在人身上都很难散去。你去后院把你们的巡犬牵过来，借我用用。好的。专业的巡犬拥有更强的嗅觉能力，即便是一只虫子残留的味道也能分辨出来。只要让它闻一下叶玉龙伤口上残留的花香，就可以找出身上也有奇芳花香的人了。去吧。你这蠢狗，干嘛往我这凑啊？不是我，这只笨狗一定是认错了。叶天风，原来你真的是凶手！说，那猛毒赤纹蜂和邪术武器都是哪儿来的？我冤枉啊！这些东西都是……
什么情况？杀人了！快保护苏长老，其他人去寻找凶手。你们去那边搜。是。你手上留有元气，看来是个4重天以上的高手。如此恰好的时机，看来凶手早就在外面准备行动了吧？柳小姐，叶天风毒杀叶玉龙证据确凿，叶晨被他陷害，自身清白，被无罪释放了。真相大白之后，有人当庭杀害嫌犯，我定将此事追查到底。如此大事，请恕我们刑法堂无法留您二位了。整件事都是奸人在搞鬼，蒙蔽了大家的双眼。在此，我代表刑法堂上下致以深深的歉意。哼，苏长老位高权重，只手遮天，而我不过是一名外门弟子，受不起您这大礼。叶天风竟然被人封口杀害，也不知道要害我的人除了苏灵玉还有谁。哎，还能是谁？当然也是苏灵玉了。你别忘了，苏灵玉的背后还有灵才堂的长老，她的丈夫。虽然猛毒赤纹蜂极其稀有，但是对于灵才堂来说，搞到那么1、2只也是不在话下的。你与苏灵玉究竟有多大过节？他竟然要置你于死地！一定是叶轻柔这个混蛋，我与他只不过有些许过节，他便要动用家族如此加害于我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叶晨只是一个普通的分家弟子，根本没有后台吗？他为什么会跟柳慕云勾搭上？你这是差点要了老娘的命呢！娘，你居然以为他打我？他到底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哼，我们叶家虽然在墨玉城名列4大家族，实则却是垫底的存在。而在4大家族之上，还有墨玉城城主府。这个柳慕云，正是来自城主府内100年难得一见的最强天才。凭我们家的势力，给别人提鞋都不配。那个叶晨，你以后都别跟他作对了。你们那点小矛盾根本不算什么。若是可以，最好还能讨到他的欢心，说不定攀附上城主府，我们一家的崛起之路就希望更大了。你先跟我到家，把叶瑶先接回去吧。今天早上他哭得梨花带雨的就冲进我家。傅师姐，听说你被污蔑成杀人犯带走了，我便急忙赶了过来。他现在一定还在家里着急呢。暮云小姐，今日之事，如果不是你出手帮忙，我恐怕不会如此容易脱身。最近我家总是给你添麻烦啊！只要日后你有需要我的地方，哪怕是刀山火海，我也在所不辞。举手之劳，你不用放在心上。我与叶瑶前段时间已结拜成姐妹，不必如此生疏。你比我小2岁，如果不嫌弃，就唤我暮云姐吧。暮云姐，你个大男人害羞什么？搞得我像是占了你便宜一样。我只是在家里是年长的那个，第一次叫别人姐姐，有些不习惯罢了。这些都无所谓了。哎，你说你这人之前到底招惹了多少人？怎么感觉叶家上下都有你的仇人似的？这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他们是嫉妒成魔，那些可恶的人就是看不得穷苦的普通人翻身罢了。哼，没想到你还能看清事情的本质嘛！你在外门最好还是小心些，明枪易躲，暗箭难防。我救得了你1次，可不见得能救你2次、3次。为了防止以后再有人害你，这次再送你一份见面礼吧。只要你能更快的进步，能够妨碍你的人也就越少了。不错不错，我能感觉到你刚突破5到4重天，体内的元力便远超同级武者，看来真是小瞧了你。如果没猜错，你应该是有所奇遇，
掌握了一门能够提升体质的武学，所以才会在短时间内有如此惊人的进步。不过，我还从你的体内感觉到另外一股力量，那股力量朦朦胧胧，似风若雷，能够大幅度提高你的速度。难道你还修炼了其他武学？是啊，暮云姐，我的确是修炼了2门武学，一者提高体质，一者提高速度。其实那是因为图腾力量。我可以感觉到这2门武学都极为高深，但你修炼的进度似乎有些迟缓，仅仅达到小成境界。我的蛮牛拳已经完全掌握，废血术也达到了第3重，只差临门一脚就可以将牛魔搬山诀彻底熟练。怎么会是进度迟缓？进度迟缓，这从何说起？武学一途分为小成、大成、巅峰和圆满4种境界。你将秘籍内的窍门学会，只能够称之为小成。说句打击你的话，你现在习练的是2项武学，你仅仅发挥出了1/10的力量。说句打击你的话，你现在习练的是2项武学，你仅仅发挥出了1/10的力量。1/10？对啊，12图腾如此神秘，他们所给予的武学必定也是博大精深，不可能在短短几天时间就完全掌握。是我太孤陋寡闻了。而且我感受到，你的这2项武学过于精深，但你的基础太差，难得神韵，所以只掌握了皮毛。如果你就这样盲目修炼，日后对你的限制只会更大，甚至还会出现损害体质的状况。后果居然如此严重，那暮云姐，我现在该怎么挽救啊？这就要提起我要送给你的礼物了。虽然只是一个建议，但对于现在的你一定至关重要。我记得你们叶家玄武阁内有一本叫做《混元诀》的功法，这本5级记载的功法正适合你，刻苦训练定能迅速补足基础。好，我现在就去玄武阁一趟。等一下，那本5级又不会跑了。现在天色已晚，明天再去也未尝不可。而且叶瑶还在我那里等着你呢，你也不能就这么撇下她不管了呀。另外，为了预防玄武阁有人为难你，这是我写的一张纸条。你借混元诀的时候，把纸条拿给守阁长老，就说是我让你借这部功法。谢谢暮云姐。对，差点把瑶儿给忘了，先去你家吧。今天你们俩就在我家吃一顿晚饭吧，在刑法堂你可是一顿饭都还没吃上。老哥，你没事吧？他们没有欺负你吧？有没有哪里受伤了呀？已经没事了，瑶儿。暮云姐一出马就摆平了，不用担心啊。暮云姐，哇，吃得好饱啊，真好吃。哼，你在别人家吃饭还真是不客气啊。切，我和暮云姐关系亲得很，什么可不客气的。对了，暮云姐，我还有一件事想问问你。这是我偶然间得到的一样东西。这是元阵图？你身上居然有这种东西？这元阵图达到了2级层次，而且还是比较罕见的困阵，价值应该不菲吧？只可惜损坏的太严重，修复难度不小。啊，这么严重？那暮云姐，你知不知道墨玉城有谁能修复吗？2级元阵图只有到达了2级元阵师才能勉强修复。你手中这张阵法品质不低，别说墨玉城，就算周边6大城池，估计也唯有1人能够修复。此人天赋奇高，修为也是深不见底。如果算年纪，怕比你年长不了几岁。而且据说长得貌若天仙，就连日月都要为之暗淡。哇，那暮云姐知不知道那人在何处？呆子，这都听不出来？我说的那个人当然就是我自己了。你，哼，方圆数百里内就唯有我这么一名2级元阵师，当然也只有我能够修复这张元阵图。既然如此，那就麻烦暮云姐帮我修复一下这张元阵图吧。修复元阵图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
1级灵阵需要20条阵纹，2级灵阵最少需要100条阵纹。阵纹相互交错，信息量大若长河，你以为说修复就能修复啊？按照我的计算，要想修复这张元阵图，最起码都需要3个月的时间，而且还需要众多原始岛材料的支持，工作量极大。不过，修复2级元阵图也算是个挑战，说不定我能够以此完成突破，踏入3级元阵师的层次。这修复的费用，我先帮你垫付着，到时候1分1毫，你都别想逃账哦。那当然，我可不会让暮云姐做白工。另外，家族舞会在即，你也要做好全面准备，最好能进入腾云山脉，好好历练一番，将武学和实战完全结合，才能够不断进步，争取进入内门的资格。多谢暮云姐的建议，这些恩情，叶晨必将记忆终生。据说玄武阁是叶家武学重地，收纳了叶家100年传承的各种武学秘籍，供给对家族有贡献的弟子学习参悟。亲身踏入此处，真的能感受到如此古老苍茫的肃穆气息。哇！玄武阁1层内的武学秘籍足有数千之多，不知道能不能找到。七星螳螂拳、雪影刀、长云剑法、云川掌法。奇怪，到底在哪儿呢？奇怪，到底在哪儿呢？小子，你在这来回走动，却不挑选任何一门武学，莫不是来玄武阁胡闹不成？首阁长老，您误会了，我并不是来胡闹，而是在找一本叫做《混元诀》的功法。长老可知道在何处？你在玄武阁1层找混元诀，就算找上10年也找不到。你可能不知道，玄武阁分为上、中、下各3层，下3层收纳黄阶武学，可供外门弟子随意外借；中3层收纳玄阶武学，仅供内门弟子外借；而这上3层，则是供奉着我们叶家的镇族之武学，每一本都拥有着搅动风云的能力。而你要借的混元诀，乃是城主大人亲手赐予的秘籍，是重宝之中的重宝。你觉得这样的重宝会摆在玄武阁下3层吗？哦，没想到混元诀居然有如此重要的意义，怪不得柳慕云早就预料到我借此书必有阻碍。这等功法对修炼者的要求虽然不高，但这本武集的地位恐怕在整个墨玉城都排得上顶尖之列。首阁长老，您看，如果凭这张纸条，能不能借此秘籍？谁写的纸条也不管用，这可是叶家的宝贝。什么？这纸条上面怎么盖着城主的私印？小娃娃，你这纸条是谁给你的？是柳慕云小姐给我的。好，你在这里等着，我亲自帮你把混元诀拿下来。多谢长老。给你吧，小娃娃。哦，这就是混元诀。混元诀位列玄阶高级，其玄妙高明之处，甚至媲美王阶功法。这秘籍门槛虽低，但修炼难度极高，许多内门天才都曾尝试过，都是以失败告终。你若觉得吃力，就果断放弃，我可以给你开小灶，帮你换一本。多谢首阁长老，我会努力的。这个小伙子能够得到柳慕云的认可，看来也是个天才之辈啊。但混元诀在叶家摆放多年，尝试者无数，至今无人能够成功修炼。相传这部功法是由一本王阶功法简化而来，晦涩繁杂不说，还需要某个特殊条件。就连当代叶家最强天才叶苍天，也败在了这个特殊条件之下。不知道你这个小娃娃能否给我一个惊喜？终于明白了，为什么首阁长老会说这本功法修炼难度极大。正常来说，功法配套武学，一个主内，一个主外，
相辅相成，才能让武者完美发挥出自己的力量。混元诀不同，他主张内外同修，血气和元力同时运转，刺激武者经脉和元海，达到内外合一的玄妙境界。所以，这项武学对血肉力量要求极高。这本功法简直就是为我量身定做的。日夜苦修，我终于领悟了混元诀的修炼窍门，配合着我惊人的体质，对功法的掌握也算成功进入小成境界。论体质，有牛魔搬山诀这样的顶级炼体武典，一身血气，堪比5到6重天的高手。论元力，有蛮牛图腾日夜吞吐，储量惊人。在这两者的帮助之下，修炼速度无比迅猛，而且修炼了混元诀后，对牛魔搬山诀也有了更深刻的理解。发力不单在依靠血肉力量，同时还能辅以元力，双管齐下，爆发出来的力量也更为强悍，圆润无缺。经过7日修炼，已经成功突破到5到4重天中期，蛮牛拳也达到了圆满。闭上双眼，能感觉体内血气奔腾澎湃，元力浑厚连绵。混元诀果然名不虚传，补正了自身不足的同时，又大幅提升了修为。柳梦云小姐，日后我该怎么报答你这么大的恩情？距离家族舞会还有8天了，按照我现在的状态，要拿下前10应该没有悬念吧？但要争夺魁首之位，恐怕就有些悬了。外门中的叶修杰底蕴深不见底，听闻其修为已经逼近6重天，实力大进。要想拿下魁首，他必然是最大的阻碍。在修炼了混元诀的基础上，如果还想在短时间内提升实力的话，估计唯有将废血术突破至第4重。在修炼了混元诀的基础上，如果还想在短时间内提升实力的话，估计唯有将废血术突破至第4重，以此将牛魔搬山诀修炼至圆满才行，否则机会渺茫啊！看来真的要走一趟腾云山脉了。此一行必定外出多天，必须得安顿好瑶儿和家里才行。瑶儿，老哥我明天可能要去腾云山脉修炼一番了，你一个人在家中，我很是不放心，不如就去。老哥，你终于要去腾云山脉了吗？太好了，我早就跟柳慕云姐姐约好了，等什么时候你走，我就去她家玩。不对，是借宿。终于等到你要出发了。原来如此，你个小鬼，原来啊，你们俩早就算计着我出门了呀。行，你去他家记得要带好衣物和治疗寒病的药物，别给人家惹麻烦啊。没问题，老哥，你就安心的去吧。老三，那小子在城里买了些补给品，就出城往西北去了。带了那么多东西，看样子是要在家族舞会前去腾云山脉试炼去了。呵呵，真是天助我也！荒山野岭中下手，谁都怀疑不到我们身上。你快去通知老大，就说可以吃鱼了。哼！4重天，遇到此兽免不了一场恶战。书中记载，他的血肉力量可达3000斤，冲锋之下，就连墙壁也要被刺穿。哼，那就先拿你来试试手。很好，修炼了混元诀之后，血气和元力同时进发，力量大概增强了700多斤。如果配合蛮牛拳全力攻击，应该能够达到6000斤。这样的实战修炼之后，肯定能更加熟练地使用这股巨力了。哼，听到动静，便都赶过来了呀。来吧，继续。
终于磨死了这头巨兽。一路下来，虽然伤口在不断累积，但战斗经验也在飞速提高，还算划得来。一个5到4重天的小家伙，居然能够活生生磨死需要2名5重天武者才能对付的驼山蛮牛，难怪会有人出5万两买你的人头啊！来者不善，什么人？我是谁并不重要，你只要知道我来取你性命就行了。难怪这灰袍男不出手，他早就埋伏了一远一近2个人来解决我。哦，老二和老三都是5到5重天初期，居然一时半刻拿不下这个小鬼，真是怪事啊！与一众野兽对决后，体力本来就还没恢复上来，再这样下去的话，只会被他们活活耗死。嘿，老三的家伙总算射中了一发，死吧！可恶！接招！蛮牛挺天！什么？一拳解决了老二？他可是5重天的高手！老二，这怎么可能？不好，老三，你暴露位置了，快跑！生死瞬间，刚才那拳甚至感觉爆发出了超越蛮牛拳圆满层次的威力。小子，别跑！但是体力也快要撑不住了，必须先解决那个弓箭手，再和他们的老大对决。该死！给老子死吧！拼了！你的拳脚能胜过我的剑！如果被那灰袍男子追上，面对他们2个，我就没有生还的机会了。给我扑！臭小子，没想到你这4重天的实力如此惊人，不过也就到此为止了。我可不是他们那种5重天的废物，损失2名手下赔的钱，就由你的性命来支付吧。损失2名手下赔的钱，就由你的性命来支付吧。究竟是谁派你来杀我？是叶轻柔吧？是又如何？不是又如何？将死之人无需多问。身手不错嘛，小伙子。元气外化成了银枪，如此高水平的元气操纵方式，他起码是6重天的高手，正面我绝对打不过他。跑吧，看你能坚持到什么时候！不好，拼了！只好深入山脉，寻找逃脱的机会。想逃，没门儿！什么？小儿科的把戏！区区2只4阶凶手，也想把我拦住？死吧！不好，是大妖兽的动静！追这小子追得太深入山林了。终于来了吗？转机，或是更大的危机？那是西尾魔狼！快跑，反正那小子也活不下来。藏住元气，隐去身形，有6重天的身法，肯定能逃脱。别过来！别，蠢兽，吃我一招！
杀手老大掩盖不住他那6重天磅礴的元气，瞬间就被这妖狼盯上了吗？必须要逃远些，他的下个目标应该就是我了。蝎尾魔狼已经是灵兽之躯，我敢凝聚，元力化为真元，仅仅是看向我，就能让我感受到如此巨大的威压与杀意。太好了，那片峡谷怪石嶙峋，应该可以躲一躲。哇！追上来了！前面也有个什么东西啊！大妖兽，赤炎巨猿，又来一头大妖兽！这片峡谷原来是他的地盘吗？啊！他们两个打起来了，还好目标不是我。不好，这是蝎尾魔狼释放的毒物。不管了，先找个地方躲起来。风声是流动的空气，真是天助我也！这条裂缝想必是一条连通的通道。这缝隙竟如此深邃，堵住了。这里竟然还藏着一片仙人洞府。请问这里有人吗？小辈叶晨无意进入前辈洞府，还请恕罪。这里必是某位强者专门开拓出来的修炼洞府。这类强者多半是性格孤僻，终日与修炼为伍，若是冒犯，恐怕会引来杀身之祸呀。这里是……衣服碎片和烧焦的骨头。看来这洞府的主人在修炼的时候走火入魔，直接被烧为灰烬了。灰烬中有东西，这是储物戒指。传说储物戒指能画出一片空间，压缩到戒指内部，从此让武者摆脱携带重宝的尴尬，极为方便。叶家贵为墨玉城4大家族，拥有储物戒指的还不足10人，这可是真真正正的宝贝啊！这可是真真正正的宝贝啊！注入元力，让我来激活它。哇！这里竟然有如此大的空间，起码有3丈立方啊！而且无灯自明，犹如白昼，真是神奇啊！不过这么大的空间只放置了几样东西啊，有些浪费这储物戒指啊。这一缸小山般的白玉石头，难道……希望和我猜的一样，用些许元力激活一下。元力仿佛是洪水冲坝般，顺着经脉涌入体内，这果然是原石。哇，这一缸原石数目可达1000数啊！如果都兑换成白银，估计能有几千万两。不过原石是硬通货，以后兑换珍宝都是以原石为标准，我可舍不得把这些都兑换成银子。而且我已经突破4重天，可以用原石辅助修炼，配合图腾之力，速度应该可以提升一个档次。既然这边是这么值钱的宝物，那么那边的2本书应该也不会差吧？我看看，是2本武学秘籍，枯荣敛息术和八荒求天指。书中说，枯荣敛息术为玄阶低级武学，修炼成功之后，武者能够伪装自己的武道境界，小成层次能够降低或者是提高1重修为，大成层次是2重修为，修炼圆满则是3重。
这枯荣敛息术是门有意思的武技啊，既能隐藏修为，还可以虚张声势，配合着易容术，必定可以让敌人摸不着头脑。让我再来看看这第二本《八荒求天指》。本功法为玄阶高级武学，武者修为必须达到5到7重天方可修炼，如若不然，必遭反噬，经脉寸断，大罗神仙亦难救活。哦，厉害是厉害，只可惜这本对修炼要求的标准也太高了，也只能先摆在这儿了。除了这些，这里也没有什么东西了，出去接着探索探索吧。什么人？吃我一招！什么东西啊？吓死我了！哦，只是一匹布嘛。进屋的时候光关注那残骸，完全没有看到这东西啊。我刚才虽然没有用尽全力，可也有5000斤力量。这块布料居然能够纹丝不坏。仔细看来，这上面似乎有着金银2色纹路，交相闪烁着，居然形成了一个微妙的原力循环。这个必是一件等级不低的灵宝。那这边的另一匹布料，也一定是好东西。这块布拿在手上，它居然在微弱地吸收周围的寒气。虽然不是什么稀有特性，但对瑶儿的寒病肯定大有帮助。没想到除了储物戒指，居然还能收获这2件稀有的灵宝。这洞府的主人之前身世不凡啊。灵宝等级森然，其中以防御型珍宝最为珍贵，像这种造型华美、防御不俗的灵宝，更是贵中之贵。一旦拍卖，必然会引来无数武者的疯狂。这块防御不凡的布匹，就将其送给暮云姐吧，以答谢她帮我修复元阵图的恩情。拿人东西手软，就让我来给你修一个安葬之处吧。修炼入魔，焚身而亡，能葬在你的这片洞天中，或许是你最好的归处了。这动静，外面那2只大妖还没有打完啊！哎呦，快1天没好好吃东西了，终于能歇一歇。只能等他们2个没有精力了，再找机会逃出去了。如果能在这人迹罕至的洞府之中修炼，得是多么惬意啊！只是外面的环境太危险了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么大的鱼怪！说什么来什么，切一个鬼啊！这里面怎么也这么危险啊？哇！可恶！你小瞧了我，一只臭鱼！奔牛出风！我打，我踢，我踹，我顶！死吧！终于解决了。这头怪鱼的生命力真是顽强。可恶，我的饭！可恶，我的饭！只好，这一口下去，鲜嫩的鱼肉中有甘甜鲜美的汁水流出，顺着喉管滑入体内，全身舒爽极了。而且这鱼肉下肚，一扫疲态，感觉精神都振奋了不少，仿佛有着使不完的力气。一般凶兽的血肉并没有特殊功效，唯有灵兽才能够滋补体质，蕴养元海。可这头鱼怪显然不是灵兽，那为何拥有着如此神效？难道是这河水的缘故？果然如此，这条长河内蕴含着神秘力量，能够淬炼体质，滋养血肉。正是因为有它，怪鱼才有如此庞大的身躯和强悍的生命力。这河水简直是天然药浴，无穷无尽，取之不竭。事不宜迟，修炼起来！
成功了！废血术成功突破第4重，达到圆满境界。废血术与蛮牛拳出自一脉，前者进入圆满，不如趁热打铁，依靠河水的神奇功效，继续修炼蛮牛拳。蛮牛拳和废血术相互融合，牛魔斑山诀终于修得圆满，感觉体质再一次达到了新的巅峰。而且经过河水长时间的滋润，我竟然还在毫无意识的情况下突破了境界壁障，将修为提升到了5到4重天后期。如今我的肉体力量更是达到了惊人的6500斤，比6重天的武者还要变态。已经3天了，这2只大灵兽还在死斗。唉，这些下等凶兽被灵兽流出的血液和元气吸引，却惨死在这片战场上。我要是逃出去的话，估计也只能跟他们一个下场了。虽说灵兽体内生出了真元，远远胜过元力，但他们终是血肉之躯，不可能无终止的战斗下去。我只要安静等待即可。这段时间就继续在河水中利用原石溢散出的元力继续修行。这种感觉，赤马图腾完全激活，太好了！为什么每次激活都要遭雷劈啊？这是完全激活图腾配套的5级。让我看看，天马凌波诀分为阳元术和凌波微步2大部分。阳元术主内分为4重，主要用以滋养元海，扩充元力储量；而凌波微步主外，乃是一本集闪避与赶路一体的珍贵身法，修炼到极致，还能够短暂虚空而行，真是玄妙啊！之前的牛魔斑山诀主要以提升体质为主，而天马凌波诀主要以提升元力为主。阳元术能够滋养元海，扩充元力储量，符合5到4至6重的炼气境。倘若真是如此，那么下一枚图腾应该对应5到7至9重的炼神境，也就是说，必须达到5到7重天才能够继续激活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向第3颗图腾中注入元力试试。毫无波澜，果然是这样。累死我了，消耗有些大。不过，果然12图腾33成对，代表着4大境界。武道之后有真道，真道之后有圣道，但我从未听说过圣道之后还存在着一个大境界。难道是我见识浅薄，还没有资格接触那种层次？而且图腾所配套的武学并没有等级之分，效用却是无穷无尽。我听说一些上古武学能通彻天地，摆脱了等级制度。难道这牛魔斑山诀和天马凌波诀都是上古流传下来的武学？算了，这种上古的秘密再怎么想也没有结果，不如加紧修炼这些新获得的武学，在家族舞会上必有大用。阳元术成功练了第1重，几乎可以用肉眼看到元海的扩张，元力储量增幅之多达到了惊人的3成。凌波微步的进步也是喜人，达到小成层次，一经施展，有如幻影丛生，飘忽不定，比之前那灰袍杀手的连云步都要玄妙数倍。至于枯荣敛息术，只是摸到了些门道，并没有习得成功。但我有信心，只要多花几日，就可以成功进入小成层次。这些时日的修炼成果超出预想数倍，这片洞天的辅助效果真是惊人。说来，今日峡谷外的动静小了许多，不如出去探一探情况。什么情况？虽然2只大灵兽已经快要瘫倒在地，显然是命不久矣了，但这周围100米却又被近1000只凶兽包围，情况更糟。这些凶兽必定是在等2头大灵兽气绝，然后吞食他们的血肉，
以此提高自身的实力。不好，这洞口离得太近，气息容易暴露。可恶！按照这个形势，那2只灵兽多半就剩下几日的时间了。可距离家族舞会开幕就只剩下2天了。倘若这次不能赶上，就要再等上2年。所以2日后，就算是这2头大灵兽还未身死，就算是面对再多其他凶兽，我也要闯出这片峡谷。家族舞会无论如何都要赶上。让元气于丹田，注灵石于慧根，通力全身，激荡元海。武道5重天成了！凭借我现在的实力，如果单比肉体力量，肯定能打爆寻常武道5重天高手。现在，再来试一下那个。太好了，枯荣敛息术成了，收束体内的元力，伪装得很完美。再来试一下另一个方向。嘿嘿，5到6重天，一枯一荣，一进一退，真是一门神奇的武技。这怎么凶兽变成这么多了呀？满山遍野都是，起码有之前的3倍，足有几千头了吧？这下可怎么办呢？暮云姐，你说我哥他怎么还没有出现？舞会马上就要开始了。可能是从修炼的地方赶过来的时候被什么事耽搁了吧。你哥那认真的性格，肯定会修炼到最后1秒的。再耐心等等。叶晨这小子去山上修炼后就没了动静，我让他到外层修炼，以他的实力应该没问题才对啊。小姐，有何吩咐？你带上10个人手，去腾云山脉外层找一找叶晨。如果3个时辰内没有线索，就立马回来汇报。老哥，你可千万别有事。哎，叶苍天，你的小情人似乎在等着某人呢。听说他跟外门一个叫什么叶晨的家伙走得很近，你怎么不做些表态啊？叶岩，你如果再说一句，明年的今天就算你的忌日。你这么认真干嘛？我也就是随口说说，您消消气啊。可惜我在这段时间内还没有习会那招，否则这内门第1的位子还不一定是你叶苍天的。也罢，就多忍耐一段时间吧。诸位，在下是玄武阁首阁长老叶鼎，就由我来为大家讲述一下大会规则。奇怪，那个叫叶晨的小子怎么没在这儿？我今年还是很期待那小子的表现的。叶晨还没有出现，看样子影杀他们应该是得手了。不过都过了这么多天，为何不见影杀等人找我索要报酬？若是双方同归于尽，如此一来就能省下我5万两白银了。近来事事都能顺我的心，如若能够维持这种运气，说不定这次的家族舞会，我还有机会夺下魁首之位。机会来了！2头灵兽死了，其他的凶兽正在疯狂吞食尸体，根本无暇顾及追我。等一下，那2团耀眼的元气光芒，难道是集灵兽毕生精血所在的灵核？在凶兽抢食的尸体中央，拿还是不拿？如此好物，绝对不可以错过。应该就是这里了。哇，
这就是灵盒，仅仅拿在手上就能感受到其中蕴含的磅礴能量。好，下一刻，全部到手，走人。看来我惊动兽群了。看来我惊动兽群了。哼，找死！蛮牛践踏！哎！就凭这些凶兽的速度，很难追上我。况且，他们的主要精力都集中于这顿大餐，绝不会穷追不舍。终于逃出了这片山谷了。修习了天马凌波诀之后，接下来只消半日，就可以到达叶家。可恶，怎么是魅影灵狐？魅影灵狐是一种极为难缠的凶兽，实力达到5到6重天不说，速度奇快，非常人能够追上。而且这种凶兽仇恨心很重，一旦被盯上，就会召集伙伴群攻而上。若是在这个节骨眼上被他们盯上了，最少都要耗费2日时间才能彻底摆脱。不过，这魅影灵狐喜猜忌，懂得趋吉避凶。有了，枯荣悉数，起！短时间内将修为伪装到5到6重天，而且配合我这一身出奇惊人的血气，足以把这些谨小慎微的狡猾野兽全部吓跑。耽误了些许时间，继续全力赶路吧。听说叶家的家族舞会就快结束了，这一届天才众多，场面尤为火爆啊！是啊，淘汰赛已经结束了，现在应该在准备前10排名赛了。没想到啊，叶轻柔居然能够打入前10，实在是跌破所有人的眼睛啊！啊！可恶，要来不及了！各位，经过1天的激烈角逐，淘汰赛已经结束。站在武道擂台上的胜出者，都是我们叶家外门中的佼佼者。接下来的赛事，则是由前10弟子进行相互角逐。那么，我现在宣布，前10排名赛现在开。稍等一下，赶上了，在下一场比赛之前。叶晨，他怎么现在才出现？这小子直接打断长老讲话，看来来头不小啊！现在淘汰赛都已经结束，他来了也没什么意义。老哥，你终于出现了，害得我担心死了。回来就好。哎，叶苍天啊，你心上人的心上人来了！混蛋，他居然没事！那帮废物，难道被这小子给反杀了？叶晨，诸位长老，小辈来晚了，请问还能否申请参加家族舞会？这位弟子，家族舞会淘汰赛已经结束，你已经失去了参赛资格，2年后再来吧。而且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如果所有错过比赛的外门弟子都能重新申请，那岂不是要乱了套？哼，小子，这是你活该啊！我同意苏长老的发言，家族舞会如此大事你都会忘记，那就说明你心里没有叶家，没资格参加不说，我觉得还要好好处罚，以儆效尤。诸位，且听我叶鼎说一句。我对叶晨了解颇深，以他的性子，万不会忘记家族舞会。而且他现在身上伤痕累累，必定是遇到了险情。不如大家就给他一个机会。虽说我在长老中地位不高，说话的分量也不足，但这小子的能力能被柳慕云看中，我总觉得他定不是池中之物。只要一遇江河，就可化为9天神龙。此等人才绝不可埋没于外门。看到叶晨自信满满的神色，仿佛是看到了当年的我一样。我反对，叶晨身上伤痕累累，那是他个人的事，跟整个家族有什么关系？
据我所知，此人阴险狡诈，诡计多端，说不定伤痕就是他自己故意弄上去的，为的就是博取同情。还请大家擦亮双眼，不要被他欺骗了。哼，你说此话可有根据？我与叶晨是好友，我可以作证，他为人正直，绝不会做出什么狡诈之事。此次耽误家族舞会，的确是他不对在先，但家族舞会的本意就是挑选人才。我觉得如果叶家不给他个机会，日后定会后悔莫及。柳大小姐居然会替这小子说话，这还是那个冷若冰霜的柳慕云？他们两个是什么关系啊？哼，区外门能出来什么有天赋之人？什么？谁这么出言不逊？我知道慕云你有意挖掘人才，但这事终究属于叶家私事。慕云你还是一旁静候，莫要被某些人给蛊惑了。是叶苍天，是叶苍天。叶苍天，我跟你无怨无仇，你为何要如此恶意出言，重伤于我？小子，你居然敢如此与我说话！你自己耽误了淘汰赛，还有脸上来要参赛资格？不要丢人现眼了！区5到4重天后期，在这擂台上根本就是个废物。这叶苍天到底什么打算？我与他素不相识，竟如此敌视我。不过，看来这枯荣敛息术真是一本好功法，连他都看不出破绽。请大家稍安勿躁，我倒认为叶晨这孩子还是有很大可塑之处的。此子之前在我的授课中表现出惊人的天赋，而且为人刻苦，不骄不躁。希望家主能够给他一个机会。什么？叶废长老？他怎么也为这无名之辈出头？好，既然叶废长老都这么说了，那就再给这叶晨一次机会，重设淘汰赛。家主，此事万万不可轻易如此啊！淘汰赛规模如此之大，如果重设，必定要花费大量的人力物力。如果操作不当，恐怕会惹来外人非议，说我们叶家行事毫无章法，甚至还会沦为其他家族的笑柄。哼，重设之事能有多麻烦？外门弟子虽有千数，但5到4重天之上的仍是少数。不如将规则改为前10以外的选手，认为自己有机会的都能上前挑战叶晨。如果叶晨败了，那就前10名额依旧，排名赛继续。如果叶晨赢了，那就给他一个挑战前10的机会。胜了位列前10，败了就立刻离场。为了鼓励大家，赢了叶晨的外门挑战者可以获得一枚中等品质的丹药。多谢各位长老赏识，是叶晨有错在先，家族给予我机会已经是极为仁慈，我愿意接受这项规则，绝无怨言。好，哈哈哈哈！这小子如此直率坦荡，真是不错。我见你伤势不轻，就给你半个时辰休息吧。半个时辰后再开始淘汰赛。是，多谢家主。一人战外门1000人，大长老未免也太看得起这叶晨了。来，叶晨，你把这个吃下，这是养元丹，可以恢复元力。虽然效果没有那么惊人，但对于5到4重天的你来说，应该足够了。毕竟这是少有的不算犯规可以服用的丹药了。多谢暮云姐。对了，暮云姐，你知道这个叶苍天是什么来头吗？他怎么对我有如此大的敌意啊？哼，他呀，他曾经为了攀上我家的势力，3次向我家求亲，不过都被我拒之门外了。这次看到你这个外门的4重天小鬼能与我关系这么亲近，恐怕是心生嫉妒了吧？原来是这样啊！但他武力天赋不凡，今后你还是小心些为妙。
可恶！这穷小子凭什么可以得到他的赏识？叶大武，属下在。传我的话下去，谁能够将叶晨击败，我愿意赠予2本玄阶武学，并且全程指导，绝不食言。时辰到，车轮赛现在开始，挑战时间为3个时辰。只要叶晨能够坚持3个时辰，或是无人上前挑战，即可获得挑战前10选手的机会。若是叶晨失败，立刻离场，挑战者获得奖励。他们虎视眈眈，却又不上前来，这帮油条是打算等我后期精疲力竭再说吗？3个时辰，这么长时间，磨都能磨死这个小子。就算能撑过3个时辰，那也是身心疲倦。哼，接下来还要挑战10强，几乎不可能。嘿，这小子惹怒了叶苍天，光是那2本玄阶武学都足够让众人癫狂，肯定会往死里挑战。在下叶战前来挑战，你这卑鄙小人，我今天就要彻底击败你，让暮云小姐好好看清你到底是多么的孱弱不济。这个二货，虽说叶家规矩只禁止穿戴灵宝，对于护具暂无规定，但他这个也太过分了。接招！呀！哼！聚灵力，止于丹田。这人是谁啊？口气这么大，居然这么菜！看来叶晨这小子真的有些实力。叶晨胜。这个叶晨的血气似乎有些古怪，不过仅仅是如此的话，并不足以胜过所有外门弟子。毕竟前10之外还有个叶铁心，他可是个麻烦的对手。家主所言极是，但我依旧看好叶晨。小子，你的功夫还算不错，我叶文来讨教讨教。叶文大哥，加油！叶文大哥，好，叶文大哥上了。叶晨上，上，上，上。上！9连胜，10连胜，11连胜，12连胜，这怎么可能啊？全是一招制胜啊！而且刚刚那个叶如火可是武道4重天初级，他都被一脚踹下台，难不成这个叶晨修炼了什么武力变态的邪术不成？再这样下去，恐怕外门前10之外，没有人能碰到他一根头发。可恶！如果叶晨在这几场挑战中动手，还算可以接受，动手就有消耗，这样才能体现车轮战的优势。可他基本没动，一丝体力都没有消耗。再这样下去，恐怕他身上的伤都好了，还没人能碰到他一根头发。唉，再等等吧，不管他用什么歪门邪术，肯定都要消耗元力。等他元海枯竭，再上去击败他就是了。哇，这个叶晨似乎有点门道啊！气血力量竟然能够达到这种层次，难怪胆敢迎战所有外门弟子啊！来者不善啊！看他的肉体力量，估计已经接近5000斤了吧？哼，那又怎样？你别忘了，前10之外的叶铁心，一身气血也达到了5000斤，而且他还修炼了多项武学，以叶晨如今的表现，远远不是他的对手。让开让开！一个武道4重天初期的小子就把你们打成这样，让我叶雷光来和你过过招。叶晨，我承认你实力不错，不过充其量就是血气力量有些强而已。遇上我，你的连胜记录就要就此终结了。哼，这枯荣敛息术真是个不错的功法呀！稍作弱势，就有这么多鱼儿抢着上钩。小子，我赢定了！叶雷光，修为达到武道4重天后期，他气血一般，
胜在修炼过一门强势身法，速度奇快，善以弱点制胜。家族舞会开始之前，也是争夺前10名列的热门人物。啊，这么说，这个人好像实力不弱，不知道老哥他能不能赢下这场？放心，瑶儿，看你哥的神情，他的实力肯定还没有完全展露出来。叶晨，你这次回来肯定不只有这么点提升吧？哎，快看，叶雷光出手了，速度如此之快，我的眼睛都跟不上了。这就是他修习的5级闪瞬步吗？真是惊人！怎么回事？这小子居然躲过了我的全部攻击！我的闪瞬步可是修炼到了第2层，5到4重天后期都躲不过的。哼，要跟我比速度吗？让你见识一下天马凌波诀的威力！什么？凭空消失了？这是什么身法？你还是太嫩了！叶雷光已昏迷，叶晨胜。不光血气力量强悍，没想到这叶晨的速度也这么惊人，而且身法飘忽不定，轻若烟波，似乎并不是我叶家的武学吧？哈哈哈，家主观察的真是细致入微啊！人人都会有奇遇灵身，只要叶晨是我叶家子弟，忠心于我叶家，那也无妨。只不过刚才我虽未看透他的身法，但从那一吼之中，倒是感受到了一些混元诀的法门。叶废大长老明鉴，叶晨所学的确是混元诀。这不对吧，长老？区区一个外门弟子，怎么有资格习练玄武阁3楼的珍贵武学？这有违叶家规矩啊！叶苍天，你叫得那么欢干嘛？暮云，这混元诀是我给叶晨的。混元诀乃是城主府赠与叶家，而我代表着城主府，想怎么做你也没资格管。最后，我跟你不熟，以后见到我，请唤我全名，免得别人误会。这样看来，叶晨修炼的果然是混元诀，看样子似乎已经进入小成境界了。这混元诀放在玄武阁3层已有10余年，10余年内无一人能够参悟，不知道还有谁敢上前与叶晨一战呢？我来，在下叶铁心。哇，已经2个时辰了，叶铁心终于出手。叶铁心是5重天中期，气血浑厚，武学精炼，调出前10是运气不济。遇上叶修杰和叶轻柔，直接2败退场。若按真正实力，他应该能够位列第5。但如果叶铁心都不能打败叶晨，叶晨就能获得挑战的机会了。叶晨，我的修为年龄都比你高，而且你还苦战了2个时辰。这次擂台赛，我就不用我的主修兵刃，以双拳与你一决高下。算了，擂台之上公平切磋，我劝你还是全力以赴。喂，你嚣张什么？你神气不了多长时间了？好大的口气！你还真以为自己能够打败叶铁心？切，自信过头了，那就是自负。这叶晨实力是有些，但心性如此之差，等着被叶铁心轰下擂台吧。哼，最好被打死。唉，叶铁心的实力很强，叶晨的确有些拖大了。好，希望你能够拿出说这句话的实力。比赛开始！好快的身法和剑技！看招！这叶晨的身法不可小觑啊！面对叶铁心的黄阶高级身法凌风身法，都能应对自如啊！好吧，我之前小看你的叶晨，我的剑法封锁了你所有的躲避路线，你却能用拳法埋力破开。看来你的气血力量远远超过了你的4重天5阶，天赋了得啊！多谢夸奖，现在是我的反击了。
手被震伤了。叶晨怎么会有这种力量？不止4000斤，4500，还是说5000？哼，也别小看我的拳法，跑虎拳，猛虎下山，蛮牛顶天。嘿，承让。是我输了，输得心服口服。但下一次，我一定会打败你。我随时等着你的挑战。哼，这叶铁心作为五重天，根底扎实，又习得多种武学，而且心性极佳，以后成就肯定不低。哼，接下来可还有人想上台与我一战？既然无人继续挑战，那我宣布叶晨获得一次挑战名额。叶晨，现在请你挑选你的对手吧。是，我早就已经选好了对手，我要挑战的人就是如今的外门第2叶轻柔。哼，我就知道是这样。如果挑选别人，你或许还会有机会，但你选到我，一丝机会都不会有。哇，这是什么武技？化原力为冰晶，叶轻柔小姐实力了得啊！你这是自寻死路。哼，那可不见得。如果早点知道这个叶晨深藏不露，我就不应该让轻柔这样胡闹。否则以轻柔的姿色，或许还能傍上这条大船。深藏不露，哼！等这场切磋过后，或许他就是一个废人了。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虽说轻柔这段时间修为突飞猛进，但也不至于能轻易将这叶晨击败。哼，你就等着看吧，女儿可是还有杀手锏的。我宣布，比赛开始。不要以为你小子最近突飞猛进得了志，就配与我同台竞技。你在车轮战时，几乎每一场我都认真观看了。虽然说你展现出的实力远超5到4重天，但依旧在我之下。况且我已摸索出了你的实力和战斗习惯，绝对能轻松将你击败。看剑！啊，这是什么剑法？居然如此诡异！想跑？元气凝聚！哎，寒灵剑！什么？寒灵剑乃是玄阶剑诀，修炼难度极大。叶轻柔能够练习到这种程度，实在是令人感叹。后起之秀，后起之秀啊！唉。叶晨虽然实力不错，但终究还是太年轻气盛啊！看来局势已定了。叶晨，你已经输了。嘿，那可未必，那可未必。这怎么可能？精妙，实在是太精妙了，柔若云波，刚如雷火。精妙之余，又不缺乏爆发力。好你个叶晨，居然能够把混元诀修炼得如此玄妙，真是让人好生惊喜。距上次讲课仅20余天，叶晨竟能拥有如此实力，真是让人惊讶不已。强悍的血气力量，精妙的身法武学，还有那种不骄不躁的武学气质，叶晨这小子将来必有所作为呀！寒灵剑，位列玄阶，果然精妙非常。越是施展，那股寒流就越为强悍，犹如雪山凛冽之风，威力和速度都极为惊人。不过，看来我的凌波微步更胜于他。该死！这小子什么身法，如此诡异！给我冻结吧！我感觉自己对凌波微步的感悟越来越深了，施展起来
也越发熟练。哼，把它当做一个临时陪练也不错。为什么打不中？耍我吗？起！寒灵玄冰，威力相较之前提升了不少。哼，那我也接得下。嘿，被破了。从家族舞会开始，我就以一手寒灵玄冰打败了无数高手，夺下外门第2。就连叶天星那样难缠的家伙都败在这剑下。这穷小子叶晨，居然能破了我的最强剑法，而且还破得如此轻松随意。难道我真的要败在这个叶晨的手上？叶晨，都是这个叶晨。从最初那场武道擂台赛之后，我整个世界都变得不顺，我才不想就这样输在这里。我还有最后的手段！什么？突然原力爆发！准备死吧，秋寒冰镜！哇，这就是叶青柔大小姐真正的实力吗？太强了！好冷啊！叶青柔，你难道还不知道你我之间的差距吗？执迷不悟！死吧！叶晨这看似无比随意的一拳，却带着一种仿佛融入天地的气势，犹如是被天地所接纳。这什么？啊！好，叶晨战胜叶青柔，挑战成功。按照规定，他可以取代叶青柔原来的排名，位列外门第2，并获得参加排名赛的资格。刚才那一击，我只用出了5500斤的力量，为何能隐约感受到叶青柔元海破裂的波动？他作为武道5重天中期的武者，元海不应如此脆弱，这事有蹊跷。柔儿！啊！大夫，快请大夫！爹娘，我感觉不到元力了，我的元海。叶晨，一场切磋比试而已，你竟然下如此重手，将我女儿的元海生生打散，手段狠辣，简直是丧心病狂！你到底还是不是叶家弟子？没错，长老们，这个叶晨的武学皆非出自我们叶家，我怀疑他勾结了其他家族，为的就是重伤我叶家。家主应当将其关入黑牢，好好审问审问。叶苍天，你给我闭嘴！别以为你是内门弟子就可以随意污蔑栽赃他人。像你这种家伙，一旦离开叶家的庇护，就什么都不是。反了你了，竟敢！够了，叶晨，你没有机会解释了。柔儿的元海破裂，此生此世都再也不能修炼武学，只能成为一个普通人。伤了血肉，断其筋骨，甚至连元海都一并撕裂，就让我了结了你这家族祸害！你们休要血口喷人！我刚才的那一击，你们都看在眼里，那种力道绝对不可能破得了他的元海。死！暮云小姐，叶金风长老，毫无证据就先下手，这可不符合规矩啊！而且有我在，你休想动叶晨。柳暮云，就算你是城主府派来的人，也不能如此嚣张。这是我们叶家的私事，你无权插手。抱歉，叶晨是我朋友，他的事便是我的事，不单单是你们叶家的事。那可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他的事便是我的事，不单单是你们叶家的事。那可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好了，你们都住手吧。家主，
这个叶晨心狠手辣，用了不知什么邪术打伤了我女儿，又破了她元海，这可是重罪呀！还请家主为我们主持公道。对啊，家主，现在他连叶苍天都不放在眼里，等他日后羽翼渐丰，恐怕会给叶家带来灾难啊！我们当然会主持公道，但在那之前，我还有一件事想要确认一下。果然，袖口处有药械残留。哼！叶晨和你们到底是谁心狠手辣？你心中清楚。叶轻柔在刚才的决斗中服用了一枚丹药，此药猛烈刺激了元海，使其元力暴增。刚才我探查一看，果然是禁药爆元丹。用爆元丹想要逆转翻盘，可笑的是，叶轻柔本身修炼寒灵剑就会损伤元海，经过爆元丹的刺激，更是让元海伤上加伤。就算不是叶晨，一个武道4重天初期的毛头小子，都能将叶轻柔的元海击碎。没想到叶轻柔这等武者，居然也会用爆元丹。这回叶金风长老完了，那可是家族明令禁止的禁药。叶飞，你不要污蔑我家柔儿，那必是他人下药要栽赃于我女儿。哼，家族护卫队何在？在。立刻派人前往叶金风家中，只要看到什么可疑之物，全部一并搜来。我可是外门长老，你凭什么搜查我府上？族长、大长老，在叶金风家中搜出了众多私人账本，还有一些瓶瓶罐罐，散发出浓烈的药香味道，爆元丹就在其中。这本黑账上明确记下你们的黑暗经营、偷财换料、走私交易、扭曲黑白，简直是无恶不作，族中败类。现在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家主在上，我们两夫妇也不过是一时被贪婪蒙蔽了双眼，念在我们多年来为叶家做出的贡献，还请家主网开一面，从轻发落，放我们一条生路吧。哼，放过你们，只会让叶家弟子遭受更多的冤情。来人呐，将他们拖下去，废去修为，逐出叶家。大长老这样做，似乎也太绝情了吧？我认为两位长老虽然有错在先，但始终是效忠于我叶家。如果一犯错就直接处以家法，实在是有些令人心寒。倒不如摘去他们的职位，派他们镇守家门，也能够人尽其才，增强我们叶家的护卫能力。怕就怕他们恩将仇报，反咬我们叶家一口。叶飞啊，此事就依苍天的方法处理吧。谢家主，我们一定会好好回报叶家。但相应的惩罚不能少，家产没收，赃物销毁，将他二人收押，派去作为家族守卫，从最基础的职位开始。走吧，已经没我们什么事了。慢着，叶晨，恭喜你，已经成功惹怒了我。从今以后，只要有我叶苍天在，你就别想在内门过得平安如意。这个叶苍天虽说小肚鸡肠，但天赋和实力并不差。你以后进入内门，务必要小心。放心，我自有分寸。接下来就是排名赛了。哈哈，叶晨，我就猜到你小子会一鸣惊人。明阳大哥，没想到你居然这么猛，连叶轻柔都可以轻松打败。侥幸而已，侥幸而已。排名赛已经开始，外门前10的弟子实力都不弱，修为最低也达到了4重天后期的水平，而且大家都修炼了数门武学，战斗经验丰富，再加上少了淘汰赛的压力，每个人都是全力展现出自己的实力。叶明阳现在暂列第6，他上场后挑战了一名名列第4的外门弟子，最终赢得了比赛，将自己的排名提升至第4位。
而我几轮比赛下来，没有接到任何人的挑战。是我输了。夜明阳生。接下来我的挑战机会，我想挑战名列第2的叶晨。啊！终于有人挑战叶晨了！哎，他的身形闪烁，幻影重重，时走时又忽慢忽快，似乎没有任何的规律，但又是暗合某种规律。牛罡顶！我输了。虽然知道自己跟叶晨有差距，但没想到差距会如此巨大。明阳哥，承让了。只剩下叶晨和叶修杰还拥有挑战资格了。我的最后一次机会，我要挑战叶修杰。叶修杰名列第1，未尝一败，修为更是达到了5到6重天，在内门中都算是一把好手。话可不要说得如此肯定，连暮云小姐都看好叶晨，说不定她真的能胜过叶修杰。暮云姐，你说老哥他能不能打败那个叶修杰？他看上去很强的样子。是啊，正常来说，叶晨要想打败叶修杰有一些难度，可我依然相信叶晨能够保持不败，夺下这家族舞会的魁首。请赐教了。什么？如此敏捷的身法，我的眼力已经跟不上了。开始吧！叶晨，你能走到这一步，我很惊讶。真希望这场切磋能够让你我都受益匪浅，继续攀登武道巅峰。你的血气力量果然强悍，连我都自愧不如。但你一会儿就会败在这一点上。